一头几十米长的鲸鱼竟然在空中飞行，近在咫尺的众人竟然无意察觉。天才女孩小雨是唯一能看到鲸鱼的人类，这个女孩天生与众不同，到5岁的时候还一个字都不会说。鱼爸非常担心，就带小雨去看医生。医生一脸严肃，提出要做更多详细的检查，显然是对这个女孩的情况已经有了某种不好的猜测。鱼爸带女儿回家时，超级反转上演。房东因为误会老婆出轨，鱼爸和他打了起来。这个时候，小雨竟然说出了出生5年来的第一句话。他所说的内容更是让在场众人陷入震惊。大家好，我是老弟，今天带来最新上线的韩剧《非常律师与英语》。故事开始，5岁时第一次开口说话的小雨，用一句话就制止了大人之间的争端。他捂着耳朵背诵出了晦涩复杂的法律条款，指责房东犯了故意伤害罪。女儿终于开口，鱼爸高兴坏了。紧接着他发现了小雨身上的巨大真相，小雨竟然背下了厚厚的一整本刑法，这是多少大人苦读好几年都不一定做得到的。鱼爸意识到了一件事，女儿就像是意外来到人间的天使，只不过降临的时候把社交那块的天赋点到了学习力上。这时房东太太来给鱼爸送药，这位老父亲激动地分享了这个好消息，眼中饱含热泪。时间一转来到很多年后，此时的小雨已经长大成人，在他的生命里最喜欢的就是鱼爸和鲸鱼。他成为了韩国第一位自闭症律师，每天模仿着老爹做的表情图谱来表达自己的情感。今天是第一天上班，鱼爸小心叮嘱女儿众多注意事项，其中最重要的一条就是不要随便和别人谈起鲸鱼。小雨别的都能忍，唯独对这个话题提出了抗议，要是鲸鱼来找我起诉海王呢？鱼爸哭笑不得地说道，那你就和他们聊吧。紧接着来到了视频开头的一幕，拥挤的车厢让社恐的小雨非常煎熬。就在这时，他深吸了一口气，召唤出了脑海中的鲸鱼。小雨正准备在守护兽的陪伴下调整好状态，投入第一天的工作，结果在公司门口就被旋转门给拦住了。小雨试了好几次，要么错过进入的机会，要么进门后又被旋转门给送了出来。就在他头疼之际，一个温暖的声音出现了，现在可以进来了。他正是咱们的男主俊浩。在俊浩的保护下，小雨进到了大厅，巧的是两个人都要去同一家律师事务所。这一路多亏了这位护花使者，小雨总算不至于走得太艰难。很快俊浩向咱们展示了什么叫做社牛，他和每个人打交道脸上永远挂着笑容。原来俊浩是律所诉讼组的职员，在律所里有着小太阳的称号。在他的帮助下，小雨顺利来找资深律师明哥报道。此刻明哥的办公室里还有两个同事，分别是小雨法学院时期的女同学阿珍，以及观察力过人的男同事阿强。明哥从抽屉里找到了小雨的简历，这还是他第一次正经看。患有自闭症的小雨之所以能够被招入律所，很重要一个原因在于简历上贴着律所代表英姐的命令。此前明哥不知道杏仁患有自闭症，他借口有事跑去找英姐询问此事。英姐指出明哥只关注杏仁患有自闭症，却忽略了杏仁在首尔大学拿到逆天高分。明哥则认为会背书就能拿高分，真正的律师需要拥有犀利的口才和社交能力。英姐和明哥争吵不下，最终两个人打了一个赌，明哥会派一个案件给小雨，届时如果小雨无法和委托人面谈，无法站到法庭上顺畅的辩论，明哥将会请小雨离开。紧接着明哥就跑去和小雨对接去了，没想到这刚聊上明哥就快崩溃了。这次的案子是一个老奶奶和患有失智症的老伴争执时用手边的熨斗砸伤了老伴，喜欢鲸鱼的小雨看到熨斗造型和抹香鲸很像，立刻给明哥科普起了鲸鱼。明哥当时就崩溃了，我又不是多弗朗明哥，和我谈什么鲸鱼，看海贼王那则是。明哥好不容易把小雨引导回了案件，这时迎来了亲近重现。好巧不巧，这次案件的当事人正是当年和鱼爸起了冲突的房东和房东太太。这个老房东年轻时就喜欢疑神疑鬼，上年纪后在失智症的影响下，怀疑人的毛病变得更严重，经常口不择言，用难听的话伤害房东太太。这一次房东太太忍无可忍，一时间有些上头，拿手边的熨斗打伤了他。好在发现不对劲后立马打了急救电话，经过诊断房东需要12周才能痊愈。时间回到现在，明哥发现小雨总是模仿他说话，一问才知道这是自闭症常见症状之一。关于自闭症，明哥实在不知道说什么才好，急忙将话题引回案件。明哥安排了小雨和房东太太的见面，他布置的任务是争取缓刑，之后便留下小雨和房东太太私聊。房东太太这心情简直就像是坐上了过山车，一看小雨这架势，下意识觉得自己估计要牢底坐穿。这时小雨亮明了曾经的租客身份，房东太太遇见熟人，心情蹭了一下又好了起来。只不过明哥这边的心情就不太好了，小雨和房东太太聊完之后给出的律师意见书，准备争取的不是缓刑，而是无罪。明哥非常崩溃，检方也很清楚房东太太的情况，拿杀人未遂起诉其实只是走个过场，最后大概率只会判的缓刑，不会有实质惩罚。这时小雨给出了自己的解释，很多人都把这次的案件聚焦于刑法，但他却觉得民法才是主力，
根据民法相关条款规定，如果房东太太真的杀害了房东，他将失去所有继承权。目前他们家的收入主要靠房东的退休金和房东名下的房子收租，也就是说房东太太如果真的有心杀人，会彻底失去收入来源。因此小雨觉得房东太太比起杀人未遂的缓刑更适用于伤害罪缓刑。明哥对小雨刮目相看，为之前一些不当的言论和态度道了歉。这一刻他真正接受了小雨是一名合格的律师。这之后明哥派俊浩陪小雨去医院看望房东，两个人在大厅相遇。俊浩没有意识到眼前这个女孩就是新人律师。小雨聊了一会儿旋转门的优缺点，明哥则教了他通过旋转门要找到节奏。和俊浩在一起时，小雨面对陌生人的紧张感也淡了一些。他们打彼此电话的时候才意识到原来对方就是自己要等的人。短暂的尴尬过后，他们准备外出。在俊浩的引导下，小雨找到节奏。这一刻两个人意外的同频。一起来到医院时，小雨挨了房东的骂，仅仅因为房东想起了雨爸就对他破口大骂，差点引爆了小雨的病情。一旁的俊浩很是担心，不过接下来小雨的反应却让俊浩和明哥一样对小雨刮目相看。他很快调整好状态，和房东太太进行了问询。这个女孩的共情心理很强，她指出房东太太刚刚细心的照料房东，那些想要杀掉房东这样的话语只是气话罢了，内心里根本不可能存在杀人之心。回律所之后，阿珍和阿翔担心小雨表达不流畅，想要帮他出庭辩护。这时小雨提出需要让外界关注同情房东太太的处境，像自己这样的身心障碍者出庭辩护更容易促成这种效果。大家对这个一会儿憨一会儿精的女孩很是佩服。下班时小雨再次被旋转门困住，阿珍因为对这个学霸小小的嫉妒心理作祟，本来已经出了门不想管他，可最终还是心软回来帮他脱了身。阿珍终究还是个好姑娘。很快庭审开始了，小雨经历了最初的磕磕绊绊之后，逐渐找到了节奏。只可惜检方因为小雨他们改变了辩护方向，觉得辩护律师是在挑衅，于是乎变得格外的咄咄逼人。在检方强大的攻势下，第一轮的庭审很不顺利，于是明哥提出第二轮庭审时请来房东，让他做出不追究的表态来扳回一城。不幸的是房东看到小雨后再次情绪激动了起来，压根没做出什么有力的证词就被送走了。要命的是房东回医院的路上过世了，检方对房东太太的起诉罪名由杀人未遂正式改成了杀人罪。房东的葬礼上，小雨很是愧疚，他鼓起勇气跑去向房东太太忏悔自己操之过急。这一轮对话也为之后的反转埋下伏笔。夜里小雨回办公室研究案情，俊浩担心他的情况跑过来陪着说了一会儿话，还聊到了小雨最喜欢的禁欲话题。在俊浩的帮助下，小雨重整旗鼓，他找到了一个扭转局势的关键，那就是房东太太说过房东平常经常头疼。很快新一轮的庭审开始了，小雨指出在房东做的笔录中曾提到案发前他曾非常头疼，这说明房东的脑出血并不一定是外力造成的，负责鉴定的医生事先没有这个信息，因此很可能因为房东被熨斗袭击这个行为受到误导，认为脑出血和袭击是必然关系。房东的伤势也能很好的佐证小雨的推理，房东头部没有熨斗造成的伤口和出血，只有用力保护头的双臂有一些轻微伤，这得是隔山打牛的功夫才能隔着手臂震伤头部。另外房东的年纪以及失智症，脑出血常常爆发于这两个特征的老人身上。最终医生更改证词，认同脑出血有很大可能不是熨斗袭击所造成的。检察官很是诧异，实在想不通眼前瘦瘦小小的女孩身体里怎么会爆发出那么惊人的能量。最终小雨出战告捷，获得了胜诉。房东太太来律所拥抱小雨，感谢了她，一向不适应亲密接触的女孩强忍着不适没有推开老人家。俊浩和路过的明哥都将这一幕看在了眼里，心里很是欣慰。夜里律所代表英姐找上了开小饭馆的雨爸，一句前辈好久不见让雨爸彻底呆住。本集完。你知道在婚礼上最尴尬的事是什么吗？这个倒霉新娘竟然在1000名宾客面前婚纱脱落，那一刻所有人都看傻了眼。虽然新郎的动作很快帮忙遮挡，可他挡得了前面挡不了后面，新娘背上露出了非常明显的菩萨刺青，这下惹出了大麻烦。新郎的爷爷是非常虔诚的基督徒，他感觉自己信仰受到了侮辱，气得差点去见上帝告状。大家好，我是老弟，今天继续带来最新韩剧《非常律师与英语》第二集。故事开始，婚礼上出糗的新娘父亲老凤找到英姐律所，准备起诉酒店的同时讲述了一个无比狗血的故事。老凤本身是一个非常有钱的企业家，财富实力只比韩国首富江哥稍差一些。他老来的女士洛珍宝对这次的婚礼可以说是充满期待，光婚礼筹备就花了几个亿。婚礼的酒店选在了女婿家的产业，老凤大手笔请来了众多宾客，只可惜人多出风的好处丢起脸来也很好丢。负责接待的英姐和明哥小心翼翼试问婚纱滑落的位置，老凤的助手一笔画，明哥立刻脑补了一个非常惨烈的画面，他又心存侥幸的询问贴身衣物是否一起滑落。明哥看到老凤的助理点头时顿时起了一身鸡皮疙瘩，现在已经不是惨烈不惨烈的问题了，娘家和婆家肯定是不死不休。果不其然，财大气粗的老凤根本不满意酒店的赔偿，
五十酒店是倾家的产业，非要10亿赔偿费当作对酒店的惩罚，想要拿到天价赔偿无异于痴人说梦。英杰本想说服老凤降一降心理预期，回归合理的索赔金额，哪知老凤勃然大怒，指着英杰的律所和业界第一的泰山律所一样糟糕。老凤产业众多，他雇佣了业界第一的泰山律所作为合作机构。这次他喊出10亿天价索赔时，泰山律所也和英杰一样劝他回归合理索赔。一直以来，英杰的目标就是超越泰山，登顶业界第一。他当即改变主意，接下了老凤的案子，十亿就十亿。于是难题来到了明哥头上，办婚礼花了2.3亿，就算因为婚礼搞砸需要再办一次，又花2.3亿，这合起来都不到5亿。也就是说，精神损失的部分索赔要超过5亿。根据以往的大法院的判罚尺度来看，10个人也才赔1亿。就这次的婚纱风波，定额赔个5000万不得了。明哥不是消极的人，不管怎么说，接了任务就得往下推进。他派阿珍和阿强去酒店假装新郎新娘拍婚纱，挖掘酒店方在婚礼业务这块是否长期存在重大纰漏。本来将由小雨和俊豪去拜访新人，偏偏阿珍和阿强互相看不顺眼，最后在阿珍的强烈要求下，阿强和俊豪调换了任务。很快，小雨和阿强见到了这场风波的当事人阿凤，对方的精神有些萎靡，聊起风波过后的情况也很散。他和另一半阿龙的关系变得非常尴尬，最近阿龙一直住在父母家，两个人联系少了很多。紧接着小雨他们又问到了阿凤和阿龙的感情经历。最早的时候，阿凤在教会担任钢琴伴奏，当时荣叔是唱诗班的指挥，他很喜欢乖巧的阿凤，于是一手促成了龙凤呈祥的爱情故事。婚礼上，阿凤意外露出的菩萨至今冒犯到了荣叔的信仰，当下的情况非常复杂，不止老凤在起诉龙家的酒店，龙叔也在推动阿龙退婚。阿凤很是委屈，婚礼当天他明明觉得婚纱松了，也和酒店婚礼组的工作人员说了，但对方却说可能是阿凤最近瘦了，在婚纱内侧追加了很多别针。阿翔询问阿凤当时是否有朋友在场听到对话，结果被告知阿凤的朋友一个没来，独断专行的老凤只邀请了他觉得重要的人。阿翔询问完毕，轮到小雨福尔摩斯附体，他指出四处都能看到阿凤的单人照或者跟朋友的合照，阿凤跟阿龙的婚纱照却像杂物一样被堆在地上。另外，阿凤的婚戒也没戴在手上。小雨最后问了阿凤一个问题：你爱你的老公吗？这里没有直接给出阿凤的回答。下一站，小雨和阿强又去了阿龙那边，此人一直在吐槽老凤太激进，非要给女婿家找麻烦。另外，阿龙早就知道痴情的事，阿凤自称年轻时贪玩不懂事弄上去的，因为出痴情麻烦阿强就没在意，不曾想却导致促成婚姻的龙叔现在变成了拆婚者。小雨还从阿龙这里听说了一个情报，自从出事后阿凤一直在看精神科医生，关于这一点刚刚见面时阿凤却隐瞒了下来。另一边，阿珍和暗恋对象俊浩一起前去酒店刺探情报，这时小雨打来电话，又和俊浩聊起了最感兴趣的金鱼话题。阿珍立刻打断了他，提醒小雨现在是工作时间，不该打扰俊浩。对俊浩来说，其实他已经习惯了，患有自闭症的小雨没有太多可以倾诉的对象，因此总是会不分时间场合的和他聊感兴趣的话题。阿珍给俊浩的好心提了个醒，俊浩如果没有做好一辈子照顾小雨的准备，就不能和他走得太近，心存依赖。阿珍上一秒还在帅气的说道理，下一秒仍有三级服从难忍。他匆忙赶到卫生间时已经晚了一步，只好让小雨帮忙从衣柜里拿一条裤子来，结果小雨选了条看上去穿起来最舒服的睡裤。阿珍和俊浩的婚纱梦因为这条粉粉的睡裤外加还在翻江倒海的小腹最终破灭了。开始新一轮示范之前，阿珍把自己和俊浩的恋人设定告知小雨，下一刻小雨被宛如地球爆炸的冲天响声吓得逃出卫生间。小雨顶替阿珍跟俊浩装起了情侣，和酒店婚礼组的组长对接时那叫一个混乱。小雨一直在被阿珍教他的设定，别人没问他就自己说出意外怀孕所以赶着结婚，好在俊浩善于见机行事，频频帮着圆场。这之后小雨选中了阿凤出事那件婚纱，不顾组长各种劝说非要试这一件。就在小雨去试婚纱的同时，卫生间里的阿珍意外听到酒店婚礼组的职员智慧打电话，隐约得知有一个名叫猪猪的员工因为婚纱事件被开除了。俊浩收到阿珍的通风报信后，立刻来找智慧打听猪猪的联系方式，警惕的智慧果断拒绝了他。不过呢，俊浩也不能说是一无所获，换上婚纱的小雨让他看到傻眼，笑面如花的小雨说道：你被我迷住了吗？接下来的俊浩和小雨相处时变得有些古怪，关于金鱼五花八门的话题小雨都爱聊。他还听说传闻中有一只名叫徐金鱼的超级生物，不仅进化成了人形，而且特别喜欢解说篮球。对俊浩来说，他更想了解小雨的故事，于是他提议以后只在午休的时候聊金鱼，其他时间他们换别的话题。小雨立刻追问道：如果是必须要聊金鱼的话题呢？比如金鱼来找我们起诉海王。哭笑不得的俊浩只好宠溺地回答道：如果必须聊那就聊。小雨立刻美滋滋地笑了。紧接着他们办起了正事，那就是攻略智慧试图找出猪猪。遗憾的是他们被告知猪猪已经出国了，一转眼到了庭审当天，接二连三的反转让人应接不暇。虽然猪猪不在，但小雨一番说动了智慧，
最终智慧出庭作证，带来了一个重磅消息。原来事发当天，猪猪不小心搞毁了婚纱，组长害怕上面追责，于是偷偷调包了一件同款偏大的婚纱，这才酿成了后面的意外。局势刚刚倒向阿凤这边，被告方的律师又将了阿凤一军。他们在一个网站上发现了阿凤发的帖，大意是说不用和一个不爱的人结婚，让他心情大好。原告能索赔金额10亿，主要理由是阿凤受到婚纱脱落影响巨大，甚至因为婚姻不幸有了心理上的创伤。现在阿凤被证明其实不结婚更痛快，这笔天价赔偿费估计够呛了。晚上小雨一行人聚在一起开会，阿凤哭着坦白他不想因为门当户对就和不爱的人结婚，偏偏老爹又因为这场婚事非常高兴，尤其是龙叔还打算赠送价值不菲的土地作为新婚礼物，夹在中间的阿凤非常煎熬，这才有了后面发泄式的网上发帖。小机灵鬼小雨抓住了扭转局势的关键，那就是龙叔说好要送的土地，既然高额精神损失费要不到，那就索赔原本能拿到手现在却落空的土地。众人眼前一亮，正如小雨所说，因为酒店婚礼组组长调包婚纱的行为直接造成了惊人的损失。很快庭审又一次开始了，小雨昨晚的发现帮助明哥占尽优势，眼看就要赢的时候，一个阿凤的短发闺蜜来到了法庭上，阿凤和对方对上眼神，当即绷不住了，放弃了唾手可得的胜利，选择了撤诉。他不想自己的婚姻因为钱而变质，他要遵循自己的内心和心爱的女人结婚。原来阿凤一直和短发闺蜜才是一对，这次的事件让他意识到了自己的真心，他骗不了爱情，也骗不了自己，最终坦白了一切。夜里英杰请大家吃饭，虽然阿凤撤诉官司没能赢，但老凤还是很满意律所的能力，解除了和泰山律所的合作，选定英杰成为新的法务合作伙伴。在高档饭店吃完饭后，贴心的小雨还给雨爸打包了吃的，雨爸兴高采烈拆开包装一看，差点哭了，他就是做饭团的女儿又给他打包了饭团，这水吃得下去啊。小雨没有注意到老爹的异常，他受到阿凤的影响说出了心里话，雨爸一直希望小雨能结婚，但小雨也知道自己患有自闭症，估计很难有人能接受他。如果真的有那么一天，小雨希望由心爱之人牵着走进婚姻的殿堂，然后把手捧花交给老爹，让这个单亲爸爸也能去充分享受爱情和婚姻。这一刻，不久前还因为饭团崩溃的雨爸又一次崩溃泪目了。本集完，今天继续带来高分治愈剧《非常律师与英语》第三集。故事开始，新人律师小雨没有被自闭症不系障碍拖累，靠着首战告捷在律所获得了认可。这天前辈明哥邀请他一起参与律所刚接到的委托，案件的情况让人很是唏嘘，企业家熊爸的家里发生了命案，从目前手上的各项报告来看，熊爸的长子熊大史前喝了很多酒，在毫无抵抗力的情况下死在了弟弟熊二手里。明哥之所以要求小雨参加，主要是因为这个熊二也患有自闭症，明哥认为小雨和熊二沟通时会方便一些。再者就是熊爸熊妈看到小雨和儿子患有同样的病症，受到情感上的拉扯，应该也会少一些戒心。自闭症全名为自闭症谱系障碍，这其中的谱系指向于患者会有很多截然不同的症状，无法保证有共同语言。比如从熊二的精神鉴定书来看，他的精神年龄是相当于6到10岁的重度自闭症人士，小雨对这类患者就很陌生。小雨没能说服敏哥，这位前辈最终还是带着他去见了熊爸熊妈。初次的会面，小雨问到了一些情报，比如熊大和熊二的感情很好，性格也都很不错，但在案发当晚嘴里一直重复着找死之类的话。众人聊过之后都觉得当晚必然发生了某事，这才导致温顺的熊二大暴走，失手杀死了哥哥。于是乎明哥决定稍晚一些带着小雨去见见熊二，谈谈口风。午休时，律所的同事们急着去填饱肚子，俊豪看到小雨正慢吞吞地走过来，顶着同事们肚子里发出的饥饿声音，硬着头皮按住了电梯等小雨。这个大暖男陪着小雨一起吃了午餐，小雨则习惯性地聊起了金鱼的话题。不远处正在打饭的阿珍向阿强感慨道，小雨这一聊起金鱼就没完。阿强提醒阿珍注意到俊豪的表情，阿珍这才发现俊豪正一脸享受地笑着。小雨在俊豪这里汲取了一波正能量，回去就和明哥收拾好了会议室，把光线弄得没那么亮，防止一会儿熊二来了紧张。等到熊二登场的时候，反倒是小雨和明哥有些紧张，这位大兄弟的身材属实有点魁梧了。接下来的会面可以说是非常不顺，小雨并没能像明哥预期的那样让熊二敞开心扉，反而因为聊到了熊大知识导致熊二情绪激动，最终这次会面以失败告终。无奈的小雨回家后向老爹问起如何跟自闭症患者相处和沟通，于爸想了解详细情况，小雨还挺讲原则，基于律师的保密义务拒绝透露。哭笑不得的于爸说起了自己的心得，对他来说和小雨相处最难的地方就是孤独，父女俩相依为命，女儿却从来都不在乎他。当年于爸一个人拉扯小雨非常艰苦，有时候实在委屈绷不住了，就用假哭想要引来女儿哄一哄他，结果小雨只顾着玩玩具完全不搭理他，这也让于爸的假哭变成了真哭。
好消息是，长大以后这一点已经改善了很多。鱼爸提醒小雨可以从谈话者的兴趣入手。小雨小时候很喜欢法律，每次哭闹，鱼爸只要说他妨碍社区治安，小雨立刻就会安静下来。小雨听罢鱼爸的方法，吐槽道：“投其所好这种战术也太普通了吧？”鱼爸则耐心地回应道：“想要成绩就得读书，想减肥就要运动，方法本来就很普通，难就难在付出努力啊。”隔天，小雨就开始了他的努力。他找来阿珍和明哥联手摆下韩国新说唱阵法，根据熊二非常嘻哈的打扮，给他来了投其所好的说唱开场。陪同儿子来的熊妈震惊了，他长这么大还是头一次看到如此不同寻常的沟通方式。在小雨等人的耐心攻略下，熊二终于稍稍接受了他们，也投入到了这场说唱接力。这时狡猾的小雨连忙切断音乐，说是要熊二回答他的问题才能继续唱，紧接着便抛出了那个关键的问题：熊二为什么要杀熊大？熊二沉默了很久说道：“找死不可以。”这一刻，小雨再次进入到了神奇的金鱼时间，脑海中一闪而过的金鱼打开了他的思路。他敏锐地觉察到，熊二所说的找死并非在骂哥哥，很可能指的是哥哥在寻死，不可能三个字则是在阻止哥哥干傻事。熊妈自然不肯相信熊大无缘无故寻死的说辞，这时小雨把这个可能性抛给了熊二，得到了一个嗯字作为答复。遗憾的是，熊妈尝试着询问熊二其他问题，不管问什么熊二都说嗯，这么一来他给小雨的肯定答复顿时失去了意义。不死心的小雨拉着俊浩去命案现场收集熊大寻死的证据，路上遇到了俊浩的后辈，对方把俊浩当成在给障碍人士当志愿者，俊浩非常尴尬地赶走了他。小雨淡定地安慰俊浩道：“会有误会很正常啦，我本来就有自闭症。”小雨的话让俊浩更加不好意思。不过很快他们俩的注意力就都转移到了命案现场，他们举着相机模拟大高个熊二的第一人称视野以及命案当晚的动线，在屋里转悠的时候意外拍到了一截绳子。由于这起案子的案情太过一目了然，警方来调查时也不怎么上心，多亏了细心的小雨和俊浩才找到了关键证据。小雨剪完绳索后，习惯性把弄乱的书收拾整齐，意外捡到了熊大的日记。本案的转折点正式来临，在熊大的日记里，他记录了自己因为学业不顺萌生死志，有几次想要干傻事还被弟弟撞见。从那之后，熊二就经常监视哥哥，案发当晚大概率是为了救人，只可惜一时间情绪太过激动，失手杀死了熊大。当明哥和小雨把这个发现告诉熊爸熊妈的时候，熊爸接下来的反应相当讽刺，他觉得一旦真相曝光，熊大会给家族抹黑，仅仅因为学业不顺就寻死，传出去必然成为笑料。小雨奉劝熊爸多为熊二考虑，只有证明他不是故意杀人，才能最大程度减刑。这时熊爸大暴走，怒斥小雨没资格指手画脚，放出话来要另外去找不会侮辱死者的律所合作，留下了惊魂未定的小雨。当晚小雨看着相关新闻下的评论五味杂陈，其中有一条高赞评论说道：“优质的医学生死了，留下自闭症，这根本是国家的损失。”还有人说自闭症在韩国就等于是杀人许可，最后肯定会被判无罪，诸如此类针对自闭症的恶评如潮。隔天一个新的转机出现了，熊二偷偷跑出来找小雨唱歌来了。小雨他们赶紧联系了熊妈，熊妈来接孩子的时候为老公发火的事道了歉，他解释说熊二和小雨都患有自闭症，一个像个大小孩，另一个逻辑清晰，当起了律师。这份落差让熊爸一时间有些失控，熊妈还告诉小雨如果能不公开熊大想要寻死的意志，自己可以回去说服老公把案子再交给小雨。小雨送熊妈母子离开时心理活动非常频繁，80年前纳粹把患有各类疾病的病患判定为不值得活下去的人，自闭症也在其中。当时从事相关研究的学者发现，其实有不少自闭症患者因为新颖的思考模式在日后带来了惊人的成果。小雨又想到那些针对自闭症的恶评，决心一定要帮熊二脱罪。小雨选择了一条无比艰难的路，在法庭上检察官针对小雨的自闭症频频发难，导致他一度压力山大，呈现出了恐慌的状态。众人将这一幕看在眼里，心情各异。第一轮庭审结束后，俊浩忧心忡忡前去小雨办公室，看到对方站在桌上摆弄绳子，俊浩误会对方想不开，匆忙上前救人，导致小雨背部着地摔倒，两个人姿势有些暧昧。小雨用一句你的手还抓着我的屁股打断了暧昧，这次摔倒让小雨迎来了灵光乍现的禁欲时间。他把自己的最新发现带给了熊爸和明哥，经过刚刚的背部着地的摔法，小雨断定熊大的伤势分成两种，背部的伤是在熊二救他时留下的，胸前的伤则是熊二想用经费付出救人造成的。从头到尾熊二都没有对哥哥有过任何主观上的施暴意愿。不过如果要用小雨最新的发现来帮熊二辩护，不可避免的会提到熊大寻死熊二救人的真相。这一回熊爸倒是没之前那么激烈，他已经反省过了自己的面子不可能比熊二还重要，因此愿意公开熊大寻死的真正情况。另外熊爸带着愧疚的口吻请求小雨不要出庭做辩护律师，否则检察官和法官会继续激火于他，造成不利局面。明哥特别想为小雨争取，没想到小雨自己却选择了接受。他在网络上看到恶评，被俊浩的后辈误会，在法庭上遭受攻击，正式步入社会后，他意识到了这个社会对自闭症的不友好，
更意识到自己不是对被告人有用的律师。这次庭审的走向最终按照小雨的预期发展，他的发现帮了大忙，法官们开始倾向于熊二一方，看似多赢的局面其实却出了一个输家。当晚小雨偷偷打印了一份辞职报告，他带走了写有自己的名字律师名牌，默默离开了这个其实根本放不下的地方。本集完，今天继续带来高分韩剧《非常律师与英语》第四集。本集的案子聚焦在了三兄弟身上，董老三常年在乡下务农，名下挂着老爹过世后留下的土地，最近这里的土地要征收，董老三的哥哥们董老大董老二立刻跑来分钱，他们劝说老董签下赠与契约书，内容是老大分五成，老二分三成，一直负责打理田地的老三反倒只分两成，还拿出了民法中的相应条文规定。由于董老大名校毕业，又是个体面人，董老二也很支持大哥，最终董老三没怎么看文件就签字盖章，这下闯了大祸。画面一转，律所那边和小雨关系不错的几人心情都很糟糕，俊浩将一个小礼物拿进了空空如也的办公室，特别希望小雨能够突然出现。阿珍也常常看着小雨的办公室发呆，明哥在忙碌之余偶然看到小雨的辞职信时，也会停下工作怀念那个令人难忘的非常律师。此刻的小雨正在老爹店里摆烂，辞了工作之后他一直打不起精神来。就在这时，小雨唯一的闺蜜董小姐突然找上门来求助，他老爹被两个兄弟给坑惨了，别人继承都是赚钱，董老三继承还得积亏了。原来董老大在文件里动了手脚，董老三除了分到土地征收款的两成以外，还要负责缴纳所有的税金和手续费，董老三一共分20亿，支出却要高达22.6亿。董小姐嘴角向下的时候很凶，大伯二伯的坑爹行为让她决定撕破脸皮，请出身边唯一认识的大律师小雨出马。小雨虽然已经辞职，但还是可以给董小姐介绍别的律师，她提出想看看董老三签的契约书，热心的雨爸说干就干，直接开车带着两个人前去乡下找董老三。一路上美丽的风景让雨爸开始回忆在这里的往事，但其实并非每一段老记忆都是值得怀旧的。重回熟悉的地方，小雨陷入了一段回忆，当年他因为自闭症饱受排挤，雨爸想着乡下的百姓可能淳朴一些，就带女儿转学来了这里，结果这里的学生一样顽劣不堪，这也导致小雨经常要躲去老师的办公室又或者是警卫室，只有在这些有大人在的地方他才能享受难得的安静。小雨当时的校园生活一直很不如意，直到董小姐的出现，小雨黑暗生活中也多了一束微光。这姑娘绰号精神病，总是让人猜不透心事，看小雨被欺负很不爽，单枪匹马就敢对上一众顽劣学生。董小姐在 KTV 被老师抓到，她就在这个老师上课的时候跑去房所广播室，她在里面载歌载舞，直接对着全校师生的耳朵展开了一轮又一轮的狂轰乱炸。董小姐是过瘾了，正在沉闷课堂上无聊的同学们也嗨了起来，唯独老师彻底崩溃了。当时这个古灵精怪的董小姐给小雨留下了很深很深的印象。隔天，小雨为了和董小姐做朋友，一直在车站等她。小雨千算万算算漏了董小姐是个不按套路出牌的女同学，这家伙直接迟到了快一个小时。小雨鼓起勇气告诉董小姐，和她在一起很有安全感。董小姐反问小雨她有什么好处，小雨想了一会儿认真的说道，你都没朋友，我可以做你的唯一的朋友啊。董小姐给气笑了，差点就要让小雨尝尝自己的成名绝技分筋错骨手。不过呢，这个姑娘也就是表面犀利一些而已。从那天起，他们俩成为了一辈子的朋友。回忆落幕，众人已经来到了老董家门口。董小姐酷爱谐音梗，竟然管他们家的汪星人叫董放生气，这是真不怕粉丝追杀。之后小雨看了董老三签的契约书，里面的内容确实对董老三非常不利，偏偏契约内容所有都有据可查，不存在什么漏洞。就在这时，契约书之外的变数出现了，小雨得知董老大曾拿1991年之前的继承法来说服最小的董老三只分两成，而他们的父亲是在2001年过世的。新的继承法规定继承不分老幼、性别、婚姻情况，所有子女享有平等继承的权利。这么一来，小雨也就找到了突破口，如果董老大从一开始就在说谎骗人，完全可以起诉他们，让这份契约书无效化。董老三一听要起诉兄弟，顿时迟疑了，作为一个淳朴的农民，骨子里肯定是不愿意和兄弟闹到撕破脸皮。这时老婆女儿不乐意了，指责董老三不要因为哥哥的原因让家里陷入绝境。董老三碍于妻女的压力，只好答应起诉哥哥。本来大家都指望着让小雨来当这次的辩护律师，只可惜在熊二的案子里，小雨受到了冲击，暂时无法调整好状态投入新的战斗，最终只能把董小姐推去找律所的伙伴们。董小姐前去律所的时候，小雨因为旋转门的缘故，千叮咛万嘱咐董小姐要小心，搞得董小姐全程如临大敌。这之后，董小姐先去了明哥办公室，没找到人，又按照小雨的指示来找俊浩，结果按照小雨的描述找高个帅哥时，董小姐把俊浩身边的阿强认成了他。看着架势，阿珍和阿强不是一对，董小姐才是阿强的天选之女呢。这时有趣的一幕上演了，俊浩得知董小姐是小雨的朋友，立刻追问起小雨的近况，董小姐脸上立刻露出了似笑非笑的表情。此刻的小雨正在老爹店里帮忙，
他在上菜的时候小心翼翼，硬是制造出了给古代皇帝上菜的既视感。上完菜的那一刻，我看这个顾客感动的都快哭了。这时小雨接到了董小姐的电话，明哥拒绝了接董老三的案子，董小姐当了一会儿传话筒，由于实在记不住两个人之间说的法律词汇，干脆开了公饭让他们自己聊。明哥一上来就让小雨猜猜看，什么东西是让他这种老牌律师最头疼的。小雨认真地回答道，旋转门。直接把一旁的俊浩给听笑了。无奈的明哥给小雨做起了解释，最让他头疼的就是已经盖章的各种契约书文件。小雨主张董老三被哥哥欺诈了，可现场又没有监控，这种主张难以得到证实，失败的概率非常高。明哥听电话里的小雨还不死心的样子，让对方有什么话当面聊。当晚董小姐来在律所食堂吃饭，她对阿强这个小帅哥很是满意，看阿强的眼神简直能喷火了。这时小雨匆匆赶了过来，明哥故意把小雨约来是因为不想错过这个好苗子，他一直没有正式受理小雨的辞职，这回儿给小雨抛出了一个选择，要想救朋友一家的话就自己出庭辩护。俊浩和阿琛看小雨呆呆的样子就知道他被说动了，脸上纷纷露出了笑容。离开前小雨被旋转门暂时阻挡脚步，正如同他此刻的人生处境一般遇到了障碍。这时俊浩跑了出来询问小雨是否看到了桌上的礼物，结果被告知小雨以为那是垃圾已经丢了。俊浩恋恋不舍又略带遗憾的神情被董小姐看在了眼里。很快庭审开始了，正如明哥预料的那样，庭审过程对小雨一方非常不顺，董老大和董老二直接作伪证，不承认强调过长子多分幼子少分的旧版继承法。好在董老三想到了一个逆转局势的关键人物里长胖头鱼，前期约束那天胖头鱼正好在董老三家干活，这人又非常喜欢八卦，很可能偷听到了什么。好消息是胖头鱼确实听到了谈话。忙碌告一段落，董小姐为了给同行的俊浩和小雨制造约会机会，故意留在家里过夜，还给俊浩指明了附近的约会圣地。那一天俊浩鬼使神差带着小雨去了约会圣地看夕阳，他终于知道了小雨辞职的原因，这姑娘是因为害怕人们对自闭症的偏见拖累同伴打出官司，这才选择了出逃。这时俊浩鼓起勇气说道，我希望像你这样的律师能和我站在一边。那一天的夕阳很美，那一天小雨的心跳很快，他的心头充斥着说不清的复杂滋味。夜里阿强找到了明哥，暗示明哥不应该给小雨特权，应该开掉小雨放他离开，也不知是因为嫉妒还是别的什么原因，突然就有点黑化的意思。第二次庭审比阿强黑化更可怕的事发生了，胖头鱼竟然被董老大和董老二买通了，作为证说自己什么都没听到，之前会说有听到谈话是被董老三引导造成的误会，这可把小雨一番气坏了。当晚董小姐借酒消愁时无心的一句话启发到了小雨，她决定以恶制恶反击对手。在小雨的安排下，董小姐趁一夜忌日全家人都在一起，假装喝醉酒狂骂大伯二伯，结果被恼羞成怒的董老大给打了，董老三也加入了进来。这里有一个细节，父女俩主要都是挨打，就是不怎么还手。很快答案揭晓，最初土地都挂在董老三名下，他通过把土地赠给大哥二哥来完成继承，按照相关法律规定，在受赠人对赠与人或其直系血亲造成犯罪行为时，则撤销赠与契约。大家的目光纷纷投向了被揍成猪头的董小姐和董老三。被告律师本想指控董小姐诱导犯罪，但就和没人能证明董老大拿旧版继承法忽悠董老三一样，被告律师的指控同样无法被证明。最终董老大和董老二乖乖下跪求饶，坦白各自欠了很多钱，一时动了邪念才会坑地。董老三终究是个心善之人，最终把交完税和手续费的钱平分成了三份，这件事就此了结。小雨也在这个过程中重新收获能量，回归了律所。贴心的俊浩还给小雨准备了一个惊喜，大会议室的墙上挂着巨幅的金鱼挂画。俊浩看着小雨惊喜到手足无措的样子，眼中写满了温柔。本集完。在本集的后记中插入了一段律所代表英姐和鱼爸的见面，时间点是在小雨入职之前，英姐在鱼爸面前表现得很看好小雨，决定录用他。离开时则看着小雨的照片自言自语道，和他妈妈长得很像啊，表情则有些耐人寻味。小雨妈妈的身份再度沉迷。今天继续带来非常律师与英语第五集。故事开始，首先带来了今天小雨要负责的案子，这次的案子涉及到核心技术泄露，胡歌的公司经营着自动取款机的设计和贩卖。他最新推出的自动取款机可以防止银行人员在放钱的时候监守自盗，比如之前就出现过有人只往自动取款机里放了5000万，上报时却写1亿，自己顺走了没放进自动取款机的那部分钱。胡歌公司研究的自动取款机有自动称重功能，放进去的钱必须和现场输入的存放金额重量一致，否则自动取款机将会无法锁上。问题也在这时出现了，几个来采买自动取款机的银行工作人员表示，这项技术他们在其他好几家公司已经看到过了，而且别人的报价还更便宜。这一刻胡歌彻底蒙圈了。胡歌的委托被明哥指派给了阿强和小雨，偏偏负责通知消息的阿强迟迟没有告诉小雨。阿珍看着呆头呆脑拧不开瓶盖的小雨，无奈地帮对方打开饮料，同时提醒小雨小心阿强，
此人十二生肖属弱鸡的鸡，绰号鬼鸡之神。小雨似懂非懂的跑去找阿强对质，阿强非常敷衍的表示自己可能忘了，说着把案件相关的资料一股脑丢给小雨。紧接着阿强就带着小雨跟客户见面去了，根本没给小雨看资料的时间。客户虎哥的委托内容是起诉剽窃专利技术的金刚公司。胡歌是军人出身，他和同样当过兵的阿强明哥相聊甚欢，根本不搭理可怜兮兮的小雨。好在还有俊浩帮着小雨拧瓶盖，关心着他。伴随着交谈的深入，阿强的小心机尽显无疑。胡歌的自动取款机涉及很多人没关注的冷僻领域，没有事先的了解，非常难良好的沟通。小雨全程呈现出一问三不知的情况。反观阿强，因为事先恶补了相关知识，和胡歌聊得那叫一个尽兴。送走胡歌后，不知情的明哥责怪小雨没做好功课。小雨手足无措，表示不会有下次。明哥走后，小雨提醒阿强下回有情报第一时间分享。这时阿强明目张胆地表明了他的态度，他和小雨的合同都是一年一签，为了保证自己不被淘汰，阿强必须要比同期的律师小雨做得更好。阿强的态度也是现实世界的冰山一角，这个世界既有俊浩这样的大暖男，但更多的还是阿强这样的利己主义者，小雨拿他一点办法也没有。很快迎来了第一次庭审，金刚公司的辩护律师拿出了他的主张。胡歌的公司是在2020年申请的专利，但早在2019年就有美国公司拿出了这项技术，并且免费开源供大家使用。金刚公司也是基于美国公司的技术开发了自动取款机。在金刚公司看来，有问题的反而是胡歌，竟然原封不动把美国公司的技术拿来申请专利。这时小雨跳了出来，指出了胡歌的技术和美国公司的技术存在多处不同，这回他可是做足了功课。胡歌则表示自己压根没关注过这项美国技术。金刚公司的老板金刚做出了反击，如果一定要拿技术面试的时间说事，还有一家名为领袖的韩国公司，早在2019年也推出了这项技术。遗憾的是，领袖公司因为产品瑕疵问题回收了全部产品，已经倒闭了，现在要想找来证据需要花费不少时间。法官权衡再三，让被告和原告双方去收集证据择日再审。庭审结束后，小雨跑去询问胡歌是否真的使用了美国公司的技术。这时胡歌接到一通电话，暂时离开。小雨和留下来的阿强发生了分歧，阿强并不关心真相是什么，他只在乎不要得罪客户以及打赢官司，怒斥小雨太过莽撞冒失。小雨则反怼阿强是诡计之神。两个人剑拔弩张之际，门外传来了胡歌和金刚的争吵声，这两个人都很生气，小雨一时半会也看不出来到底谁在说谎。夜里小雨找董小姐学习分辨谎话的技巧，董小姐趁机说出俊浩喜欢小雨，让闺蜜通过微表情来分辨看看自己说的是真心话还是假话。小雨莫名感到有些慌乱。此刻阿强和俊浩篮球打到一半，接了一个痛恨的电话，谈话间瞧不上患有自闭症的小雨。俊浩为小雨鸣不平，怒火彻底点燃，之后打球的时候化身大鲨鱼奥尼尔，每球必用身体强吃，阿强无数次被顶飞了出去。隔天俊浩陪小雨一起去虎哥公司调查，他从刑警那里听来了一套辨别谎言的方法，提醒小雨可以多看手和腿的小动作，很多人说谎时会搓手抖腿。小雨苦不堪言，董小姐教他看眉心，俊浩又教他看手和腿。小雨告诉俊浩，患有自闭症的人不会说谎，他们习惯活在了没有谎言的世界里，容易被骗，很难看穿别人的谎言。俊浩温柔地看了小雨一眼，说道，正好我对你的了解又多了一点。小雨听罢脸颊微微有些发烫。在见胡歌之前，俊浩让小雨把他当成胡歌来问询看看，结果小雨上来就是一句董小姐的经典问题，俊浩喜欢小雨对吗？车内顿时陷入了安静，只剩尴尬和暧昧的气氛在乱窜。俊浩结巴地说道，拿这个问题问虎哥不太好吧？俊浩的回应总算让尴尬暂时翻篇。这之后小雨嘴里一直念叨着眉心手腿，准备在和虎哥见面时好好观察一下对方有没说谎，结果虎哥因为出了车祸，手脚缠着厚厚的绷带不能动弹，就连眉心都贴了药。胡歌把小雨和俊浩带去见了研发部的头头裴部长。这个裴部长转行之前是演舞台剧的，按理说应该心理和演技一样强大才对，结果他一面自称是2019年底就研发出自动取款机的技术，一面疯狂搓手摸鼻子，看起来很是紧张。小雨的审问态度让胡歌有点不爽。这时阿强给胡歌打来电话，原来他用胡歌给的联系方式找到了最早推出自动取款机技术的领袖公司前员工，确认了领袖公司的产品已经全部回收报废，这样一来就不存在胡歌他们抄领袖的说法了。小雨还是希望裴部长能出庭，并且暗示胡歌这次的案件类型特殊，不用宣誓就算作伪证也没关系，还指出了裴部长种种小动作可能给法官留下负分印象。胡歌赶忙让裴部长改掉小毛病，准备借裴部长的证词和阿强那边的发现扭转局面。一旁的俊浩看着小雨，脸上写满了担心。很快第二次庭审开始了，裴部长在小雨那天的敲打之后仿佛变了一个人似的，全程演技在线，在他声情并茂的表演之下，公司的自动取款机俨然就是他和同事们呕心沥血原创出来的，
金刚看在眼里，气坏了。其实三方打断了裴部长的证词，他只恨自己手上没有找到领袖的产品来自证清白。最终法庭倾向了胡歌一边，做出了判罚。庭审结束后，胡歌美滋滋跑来律所送礼，他拿掉了小雨墙上的律师伦理纲领，挂上了自己送来的招财画。紧接着胡歌又给其他人送礼去了。这时心情复杂的小雨收到了一份金刚寄来的信，他看完信后本想去找明哥，奈何这位前辈刚好不在，小雨只能去找阿强。金刚在信里再次讲述了这家公司和胡歌公司都是采用了美国那家公司的开源技术，偏偏小雨却对真相视而不见。现在因为法院的处罚，金刚公司很可能会倒闭。信的最后，金刚询问小雨到底是想做长胜将军，还是让真相大白于天下的律师。小雨和阿强因为这封信再次起了争执。其实之前和裴部长接触时，他就觉得对方有问题，金刚这封充满不甘的信件更是让他陷入动摇，想要查清真相。阿强吐槽小雨明明叫了裴部长说话，现在又假惺惺想要装圣人。失魂落魄的小雨离开了阿强办公室，他在员工食堂吃饭时遇到了阿珍。阿珍听说小雨和阿强最近吵得不可开交，疯狂给彼此起外号，于是也想给自己取个极致美女、童颜不老之类的绰号。结果小雨上来就是一句春日暖阳更适合你。原来小雨一直记得以前在学校的时候，只有阿珍不嫌弃他，耐心地帮了他很多。毕业后在律所相遇，阿珍也就处处帮着他。拧瓶盖这个小举动就是最好的佐证。这一刻阿珍忽然有些鼻头发酸。这时一个意想不到的反转来临，金刚终究还是找到了一款领袖公司没被销毁的产品，通过详细的对比实锤了胡歌公司的抄袭，他们的专利资质自然也就不作数。法官最终撤销了金刚公司的惩罚。让小雨想不到的是，胡歌竟然一点也不慌，原来他在此之前已经拿下银行的订单，金刚公司被抢了订单，就算撤销处罚也好过不到哪里去。夜里小雨回到公司，当着俊浩的面反省自己，明知裴部长有严重的说谎嫌疑，自己竟然还帮着对方圆谎。俊浩脸上的心疼变成了担心。夜深了，小雨回到办公室，取下了胡歌送的招财画，把律师伦理纲领重新挂了回去。隔天一个新人物梅姐登场，她是一家大律所的代表，即将参与法务部长的参选。青瓦台秘书处来人接洽时抛出了一个重磅炸弹，有传闻梅姐大学期间未婚生子。梅姐面不改色否认了这个传闻。本集完，今天继续带来非常律师与英语第六集。故事开始，今天的案子和一位母亲有关。季姐将女儿小季送去了保育院，并不是每个把孩子送来这里的父母都是带着抛弃的目的来的。原来季姐是一个偷北者，也就是通过非法渠道从北韩逃出来的国民。她因为卷入了一宗伤害罪要去坐牢，不得已才把心爱的女儿暂时留在保育院。季姐离开的时候，小季哭得撕心裂肺。季姐红着眼鞠躬，把女儿拜托给了工作人员。这位强大的妈妈脚步匆匆离开了保育院。紧接着故事线转到律所，明哥让小雨去和阿珍一起负责季姐的案子。身份敏感的脱北者季姐被指控强盗伤害罪，明哥判断这起案子里律师能做得很有限，偏偏阿珍又非常热血上头，于是明哥打算让小雨适当的提醒阿珍不用那么拼。小雨来到阿珍办公室的时候震惊了，这里已经完全被阿珍过成了自家卧室的情况。阿珍连换睡衣和办公服装都是在办公室完成的。真的像明哥所说，阿珍最近以律所为家，一直在研究季姐的案子。阿珍听说小雨是明哥派来当说客的，不禁哑然失笑。接下来阿珍带小雨一起去见了季姐，这是一个爽朗的女人，即使身处糟糕的环境中她依旧很乐观，还常常说韩国的监狱公吃又公喝简直堪比酒店的环境。面对患有自闭症的小雨，季姐表现得非常和善，第一次见面就会和小雨开友善的玩笑，她的人格魅力一下就立住了。接下来在季姐的讲述和阿珍的补充下，一段五年前的往事终于浮出了水面。季姐称呼专门给偷北者做中介的老崔为杨木，老崔欠了季姐一笔钱，于是他想到了一个方案，老崔把别人欠自己的钱转给了债主季姐还有西西。季姐和西西不算太熟，唯二的联系就是都是偷北者，再就是老崔互相介绍了他们认识。两个人的讨债目标名叫顺英，季姐和西西下意识觉得连老崔都要不回来钱，这个顺英肯定非常难缠，于是他们在讨债之前做足了功夫，一个拿了木棍，一个拿了砖头，希望尽量霸气一点震慑顺英。结果这顺英实在也是没钱，紧张的讨债二人组一直防备着顺英，总觉得对方是老赖，争执间有一些扭打，楼下的邻居报了警。由于现场比较混乱，警方先入为主的认为讨债二人组下了死手，后来法院判了西西4年，算算时间现在差不多已经出狱了。紧接着季姐又解释了自己当年逃走现在又来自首的原因，5年前小季只有3岁，季姐的老公因为事故过世，妈妈不是正经妈妈，朋友也没有一个正经朋友，她怕年纪还小的女儿得不到好的照顾，更怕女儿忘了她，因此季姐才潜逃了5年，等到女儿牢牢记住了她以后，这才把小季托付给保育院，然后自首来了。这些年季姐一直觉得很愧对女儿，别人都在读书，小季却得不到教育。这时小雨想到了无私奉献的金鱼妈妈，连忙安慰季姐，小季一定能体谅妈妈。
季姐稍稍得到了一些安慰，紧接着她又拜托阿珍带小季来探监一次，她害怕自己和西西一样背叛四年，一直见不到女儿。这时小雨拍案而起，她绝对不允许季姐背叛四年。可怜的明哥不仅没把阿珍从案子里拉出来，反而又搭进去一个。小雨喊着要让季姐背叛缓刑，那嗓门比积极分子阿珍还大。无奈的明哥只好反过来叮嘱阿珍，务必要让小雨冷静下来。夜里，俊豪正和阿强借酒消愁，他提到自己喜欢了一个女孩，结果好像让对方误会他其实没有再喜欢。阿强被俊豪的绕口令搞得心烦，他在用排除法猜俊豪喜欢的人选时，第一个排除掉了小雨，这让俊豪感到压力山大，匆匆结束了话题。隔天，小雨和阿珍去见了当年替西西辩护的律师全哥，带着一些疑点想要和对方聊一聊。季姐和西西身材都不高大，按理说不可能在很短的时间内给顺应造成严重的伤势才对，这一点全哥其实也怀疑过，奈何在法庭上医生的检查报告是最权威的。说到这里，全哥突然想到了一件事，他后来还在报纸上看到过庭审时提供报告的那个医生。全哥在网上检索关键字，找出了这篇专栏文章，医生字里行间都透着对脱北者的浓烈排斥。这之后，小雨阿珍又找上俊浩一起来拜访顺英，结果一来就看到顺英的老公英哥正对老婆动手发火。阿珍和俊浩第一时间护住了惊慌失措的小雨，他们和人渣英哥擦肩而过，正准备报警，就看到楼下的邻居大婶已经先一步打了电话。报警过程中，大婶透露出英哥已经不是第一次这么暴躁。阿珍想了解情况，去敲顺英家的门，迟迟没人开，反倒是俊浩从楼下大婶这里了解到，过去这些年英哥人品败坏，楼下大婶多年来为了他这人渣秉性不知道报了多少警。回到律所后，阿珍积极打电话了解情况，结果被突然出现的阿强吓了一跳。此人作为俊浩的室友，隐隐怀疑俊浩暗恋阿珍，对俊浩很有好感的阿珍脸上立刻露出了羞涩的笑容。短暂的儿女情长过后，众人开始了季姐案的第一轮庭审。庭审一开始就发生了非常讽刺的一幕，阿珍一方想要传唤顺英出庭，检察官却觉得早年间顺英已经出庭作证过，不应该因为一个逃跑多年的犯人继续折腾这个受害者。小雨在和检察官争执时，被法官嫌弃没有家教打断别人说话，检察官立刻跳出来阿谀奉承，夸赞法官很有大家风范，还攀起了同乡的关系。检察官万万没有想到，阿珍的老爹是和当庭法官关系很要好的朋友，他想跳出法律拿人情做事，结果反倒便宜了阿珍。法官看在争霸的面子上，接受了让顺英出庭作证。法庭之上，俨然就是一个人情社会的缩影。在这一轮庭审开始前，阿强这个队友把俊浩跟惨了，他私下和小雨八卦俊浩喜欢阿珍，这让小雨心里充斥着一种说不清道不明的奇怪滋味。很快第二轮庭审开始了，阿珍拿出季姐案前夕楼下大婶的报警记录，想要说明顺英的伤势主要和英哥有关。顺英全程装傻充愣的态度激怒了季姐，她大发雷霆，扰乱了法庭的秩序。法官被激怒，禁止季姐一方再次传唤顺英，众人只好把希望全部寄托在第三轮庭审，他们将请来对脱北者充满歧视的医生南叔。当年就是南叔给顺英做了诊断，认定是季姐和西西打伤了顺英，现在想要战胜这个歧视脱北者的医生简直难如登天。好在这个南叔脑子有点不太灵光，小雨拿出了南叔当年抨击脱北者的文章。本来南叔只要坚持自己没有歧视，只是在拿数据说话，小雨一方还真不能拿他怎么着。没想到南叔自己还委屈了起来，当庭显露出了他对脱北者那浓烈的恶意，陪审团将南叔的表现尽收眼底。有好消息也有坏消息，当晚小雨明哥阿珍一起在律所食堂吃饭时，得知南叔竟然是一个医生联盟的高层，现在明哥他们和南叔唱对手戏，直接导致律所损失了价值几十亿的客户。但即便如此，明哥也没有责怪小雨和阿珍，一个人揽下了全部的责任，两个妹子立刻向他投去了钦佩的目光。隔天，小雨和阿珍带着小季去看季姐，看着母女相聚的温馨画面，小雨想起了小时候参加亲子运动会，别人都是父母一起来，他只有老爹一个人陪着。从那时起，他就一直有一个疑问，妈妈去哪了呢？新一轮的庭审又开始了，小雨又想到了一招，在朝鲜的法律里，季姐的行为还不构成严重伤害罪，小雨想拿季姐熟悉朝鲜法律不熟韩国法律这一点，从不知者无罪的说辞替季姐开脱，结果季姐没有顺着小雨的话茬往下聊，她坦白了自己其实对朝鲜法律也不熟悉的说法，这个女人终究无法违心说假话。这一轮庭审过后，形势急转直下，陪审团已经开会去了，结果马上就会出炉。小雨看着季姐被带下去的背影，于心不忍。他和阿珍再次找到了法官，详细讲述了发生在季姐身上的故事，既有悲惨的经历，又有伟大的母爱。最终法官被打动，他没有采用陪审团判罚有期徒刑四年的建议，而是从季姐逃跑五年后仍然没忘了自首这一点出发，最终判了季姐缓刑。季姐泣不成声，连连向众人鞠躬，最后这一躬他留给了阿珍和小雨。庭审结束后，阿珍带小雨来商场买衣服庆祝，这里有一个细节，第五集末尾出现的梅姐也在这里购物，她和小雨都有强迫症，喜欢将商品摆放清楚，仿佛预示她们就是母女。本集完。
今天继续带来年度高分神剧《非常律师与英语》第七集。本集的故事主要聚焦在了韩国的村镇百姓，城市高度发展，寸土寸金，有关部门在做规划时就把主意打到了周边百姓身上，各种修地铁修路，逼得一部分当地民众背井离乡，还把城市放不下的垃圾焚烧厂也建了过来，搞得留下来的人苦不堪言。在有关部门又一次开始修路的时候，民怨终于爆发，领头人是当地的里长万叔。万叔记性不太行，每次争吵到最激烈的时候，都会因为忘词需要身边人的提醒才能重新投入辩论，这种健忘一直延续到了万叔去律所求助。他气到爆炸，先前很多被迫搬走的人拿到的赔偿款连房子首付都不够，最终变成了无家可归只能租房的人。愤怒让万叔变得话格外的多，聊得多忘的也多，这也导致同行的村民必须频频提醒。到最后每次万叔忘词，小雨都会积极抢答，试图去猜对方想说的话，猜错了就沮丧，猜对了则兴高采烈。这中间明哥也加入了抢答的队伍，明明是一次诉讼咨询，最后硬生生变成了一个答题闯关节目。现在修路工程已经箭在弦上，留给小雨他们的时间已经不多了。万叔走后，众人立刻商量了起来。小雨觉得有关部门出于成本的考虑，修建更省钱的直线道路却侵害了村民利益，这违背了相关的行政法令。阿珍的出发点也比较接近，如果把村民们的损失也算作社会成本，修建直线道路不见得更省钱。明哥和阿强很遗憾地告知小雨和阿珍，司法部不喜欢审理行政不负责的这些事，工程相关是法官陌生的领域，让他们去做判断会非常为难。也是因此，在类似的行政诉讼中几乎没有居民胜诉的审判案例。接下来众人去走访了很多专家，想要了解有没有比现在这种直线线路更好的方案，结果专家们众说纷纭，最终律师们也没找到一个很好的破局思路。于是明哥从概率出发，建议万叔他们放弃这种胜率极低的案子，免得浪费时间和金钱。没想到万叔还是个隐形小富豪，他宁愿花很多钱白忙一场，也要赌一把打官司讨回公道。说到这里，他突然想引用一个和鸡蛋有关的俗语，明哥连忙抢答，三个臭鸡蛋顶一个诸葛亮。万叔立刻接道，屁了，哪有这个俗语。小雨猜中了万叔真正想说的话，以卵击石，即使胜率很低，万叔还是希望大家能站在卵的一方。说到动情处，万叔干脆拉着众人一起去实地考察一番，不顾明哥的反对，直接拉走了众人。坐车时，小雨坐在阿珍和俊浩之间，这姑娘想起阿强说俊浩对阿珍有意思，立刻提议帅哥美女挨着坐。小雨和俊浩换了位置，却忘了按现在的做法，他和俊浩同样可以说是帅哥美女挨着坐。之后众人来到了万叔生活的村子，沿途的自然风光让来自大城市的律师们心旷神怡。万叔积极地给大家介绍着路上遇到的村民，这里民风淳朴，每个人都很热情，没有城里人那么强的戒备心和功利心，总是不求好处地做着有利于集体的事。每一个遇到的人都让律师们从过往遇到的那些黑暗案件中抽离，享受着世间难得的美好和善良。这个过程中最逗的就属小雨了，一边认真听万叔介绍，一边全神贯注准备抢答。这时远处的一棵大树转移了小雨的注意力，他哇的一声直接被迷住了，其他人也和小雨流露出了一样的表情。这棵树仿佛有一种魔力，让你掉进童话世界，忘掉成年人世界里的所有不堪。万叔告诉律师们，很多当地居民小时候都爬过这棵树，有喜事的时候还会在树下大摆宴席。遗憾的是，如果这回最后还是要修路的话，这棵承载着大家满满多记忆的大树也要砍掉了。一阵凉爽的风吹过，众人带着复杂的心情爬坡，准备去树下看看。小雨一个脚下打滑，外套摔破了，俊浩连忙脱下外套给小雨披上，一种名为心动的气氛在两个人之间悄然蔓延。阿珍走得比较快，一回头看到小雨披着俊浩的外套，一脸蒙圈。这时万叔开始了一段非常精彩的演讲，他先是找来了当地一个会拉小提琴的居民，让大家享受着舒缓的音乐，俯瞰这个小村子，树叶之间露下斑驳的阳光，这一幕简直美到融化。万叔告诉大家，如果单从数据来看，这个村子人扫地便宜确实没有保留的必要，但只有来这里走一遭，才能真正感受小村子的风土人情，那些热心的村民则有美的风景，还有没被列为保护树木却依旧傲立于此的大树，他们和他们都有着非凡的价值。大受触动的律师们回律所之后，就准备大干一场守护村子，村子相关的资料多到恐怖，那大家就干脆不回家，开始彻夜研究。尤其是学霸小雨，个人怀疑他同时掌握了郭母不忘、一目十行等成就。阿珍和阿强也没落后，这三位营造出了高三学子进行最后冲刺的既视感。在这个热血沸腾的过程中，还发生了一段蛮让人动容的小插曲。俊浩来给小雨和阿珍送文件时，阿珍注意到俊浩的目光一直停留在小雨身上。再结合之前披外套的事，阿珍在俊浩走后抛出了对方可能喜欢小雨的猜测。小雨先前其实问过俊浩这个问题，只不过他当时是以审犯人的口吻，俊浩当时没有正面回答，而是转移了话题。有些沮丧的小雨对阿珍说道，你那么漂亮，我有自闭症，很难有人会喜欢我啦。阿珍愣了一会，气呼呼地说道，不准讲这种丧气话。夜里，
小雨向闺蜜董小姐请教如何确认自己对俊浩的心意。董小姐让她回忆和俊浩一起的瞬间，小雨回想起了俊浩打节拍帮她闯过旋转门，脱外套帮她遮挡脱掉的衣服，还有海边的心动时刻。一旁的董小姐立刻起哄道：“完蛋了，你脸都红了。”董小姐最后教了小雨一招确认心意的办法，去触摸俊浩的身体，心率150就是有好感，如果心跳快到能撞死好几头小鹿，那就是妥妥的喜欢上了。这一刻小雨被董小姐大尺度的教学整懵了。在一段好笑又温暖的剧情过后，小雨他们迎来了一场高能对决，被告方请来了他们的天敌泰山律所。最萌的是泰山竟然派出了律师界的女王梅姐，此女辞去了代表的位置当回普通律师，传闻即将参选法务部部长，不成想竟被小雨在法庭上遇到了。梅姐是个非常难缠的对手，明哥提出了直线羞辱之外的替代方案，梅姐却好像早有预料，竟然做好了演示对应替代方案的动画视频，而且她为了让法官更有代入感，直接把法官捉进动画里，让众人一起感受替代方案的不妥之处。明哥的替代方案是在村子外围修建，弊端是成本增加，弯道多会大幅增加车祸概率，法官看到自己人都撞没了不禁心有余悸。紧接着梅姐又开始攻击万叔他们，说别的村子都积极配合，唯独万叔他们是对赔偿款不满意，狮子大开口的地区利己主义者。小雨几乎全程盯着这个杀气腾腾的女人，对梅姐充满了好奇。夜里小雨开始收集墙底的资料，于爸得知小雨和梅姐成为了对手，脸色变得无比凝重。隔天明哥这边头很大，施工方和村里起了冲突，他们必须尽快找到获胜之法。这时小雨提出了一个发现，要想修路必须先做环境评估，可这次的施工却是先做修路规划，后来才布上了环境评估，这两个操作的顺序颠倒可以成为他们的一个攻击点。这时阿强和阿珍分别提出应该像梅姐一样搞点哗众取宠的演示动画来打动法官，明哥却认为应该贴合村子的属性走接地气的温情牌路线。小雨灵机一动提出可以让法官去村里走走，像他们当初一样被村里的风土人情所打动。此刻于爸找到了律所代表英姐，原来小雨还真是于爸和梅姐的私生女。于爸猜测英姐是为了打败梅姐成为业界第一，这才利用小雨和梅姐母女对打，准备关键时刻放大招秒杀梅姐。于爸认真地告诉英姐，成绩门门第一的小雨因为自闭症四处求职无门，为了让女儿在热爱的事业上还能继续下去，他允许英姐利用小雨对付梅姐一次。英姐起初不承认于爸的指控，最后完全陷入了沉默。于爸离开时碰到了小雨和阿强，阿强从于爸和英姐毕业于同一所学校，和于爸从英姐办公室出来说自己来找朋友，这两点推断出小雨是走后门进来的空降部队，小雨一时间百口莫辩。另一边阿珍找上了俊浩，他也称对小雨讲的金鱼知识感到新鲜，但久了之后就觉得很烦很腻。阿珍警告俊浩不要和他一样，让小雨误会找到了一个愿意倾听一辈子的人，然后过个一年半载就匆匆结束关系逃走了。俊浩委屈死了反驳道，谁说我的感情只是一时兴起，他终于流露出了心意。画面一转，第二轮庭审开始了，小雨展现了惊人的记忆力，硬是从满满多的资料中找到了波刀梅姐的论据。万叔趁热打铁，再三拜托法官能去村里看看，此刻法官也陷入了动摇。这之后梅姐在卫生间找到了小雨，和小雨浅浅地打了个招呼，对这个有些特别的新人律师充满好奇。庭审结束后准备返程，阿珍助攻小雨抢走了阿强和俊浩同车的机会。事后阿强和阿珍爆发了激烈争吵，他们的争吵点在于阿强认为小雨是走后门进来的，阿珍则认为英姐能当代表是因为继承家业，照阿强这么说这也是走后门。阿珍吐槽阿强只敢欺负弱者小雨，不敢挑战强者英姐。阿强这时爆发道，虽说他只是弱者了，他专业第一，实力过人，不要再因为他是自闭症就忽略了他强于我们的事实。这一夜小雨没有意识到麻烦已经上门，跟俊浩送材料回公司之后，他鼓起勇气提出想摸摸对方确认自己是否有好感。俊浩决定做出自己的回应，他笑着说道，非得摸了才知道吗？在我身边你一点感觉也没有吗？俊浩把小雨逼到了沙发边缘，小雨下意识闭上了眼睛，这里隐去了具体发生的内容。之后小雨回到老爹店里，于爸思来想去和小雨坦白了英姐是自己后辈的事。小雨意识到老爹为了自己能够求职顺利好像走了后门，小雨宁愿受伤也想自己能够独立一些，当下非常伤心。不等于爸说起英姐利用小雨对付梅姐的事，他就跑掉了。此刻阿强戴着帽子把自己折得很严实，他来到网吧，在律所留言板开了一篇帖子，看这架势像是要攻击小雨揭露律所招聘舞弊。本集完，今天继续带来高分韩剧《非常律师与英语》第八集。故事开始，小雨遭遇了前所未有的难题，暂时借住在了闺蜜董小姐家里。单纯的小雨因为知道了自己是老爹走后门帮忙运作进律所的，一时半会儿无法面对于爸，甚至动了搬出来住的念头，结果被董小姐一个问题问住了，你有钱吗？为了好好赚钱，小雨匆匆来到律所上班。此刻律所内发生了一件大事，
有人匿名举报律所某个员工仗着家里关系违规走后门，越过了招聘流程，对其他新人律师造成了不公。虽然没有直接点破名字，但那详细的描述已经将矛头直指小雨。这里还不断闪回之前阿强在网吧噼里啪啦写东西的画面，仿佛在暗示观众此人就是举报者。阿珍看到举报内容后，冷冷地对阿强说道：“写完匿名举报是不是很爽？”阿强的脸上有些错愕。这时小雨和英姐前后脚找了过来，小雨过来是为了和大家一起开会研究案件，英姐此来则是了解案件情况，给出了一些针对性的建议。明哥他们试图请审判长一行人到村子里感受风土人情，借此打动他们终止拆村修路的计划。英姐觉得这种想法过于天真浪漫，她说出了一句经典台词：多点争执，少点浪漫。英姐的政治手段其实就是请来关系不错的媒体朋友杨耍，利用舆论的力量替村子发声，给审判长一行人形成更直接的压力。临走前，英姐格外强调不要输给敌方律师梅姐。这时镜头给到阿强，他偷偷看向小雨，表情复杂。会后阿珍私下找到小雨，亮出了那篇匿名举报的文章，小雨看了半天也没反应，直到阿珍说举报的就是他，小雨才吓了一跳。不过很快小雨又平静了下来，承认了自己是靠老爹关系走的后门。阿珍看着可怜兮兮的小雨忍不住爆发了：大妈，不公正的不是这次招聘，而是这个冷血的世界和装傻充愣的旁观者，否则成绩优异的小雨也不会因为自闭症受到歧视。路过的阿强耳朵都快被炸聋了，快步逃离了阿珍身边。阿珍接着给小雨出主意，他怀疑是阿强搞的匿名举报，要小雨私下无人的时候走击阿强的后脑勺或者胸口。小雨弱弱地说道：那不是进攻犯规吗？阿珍立刻纠正道：这又不是打篮球比赛，哪来那么多规矩，多点政治，少点浪漫，不要再被欺负了。没等小雨消化这庞大的信息量，他已经投入到了新一轮的战斗中。停工不作美，众人前去望舒的村子，这天下起了瓢泼大雨。明哥他们看到梅姐一行人打着律所配的统一雨伞，赶紧让大家把各自的雨伞都收了起来，像个正规军一样统一打上律所的雨伞回应梅姐。这一幼稚的举动直接把梅姐给看笑了。紧接着审判长也来了，就在明哥他们准备大干一场的时候，一场意想不到的反转出现了。那些原本热情的村民现在一个个都变得冷冷淡淡，更扯的还在后头，他们竟然反水同意拆迁了。原来梅姐让人私下接触了这些村民，用提升赔偿金获得了他们的支持。明哥指责梅姐违规操作，只可惜狡猾的梅姐和村民们的所有接触都只是试探一下，不存在直接给钱签合同的行为，根本没有留下把柄。气不过的万叔又和村民们理论时被狠狠骂了一顿，大意是说万叔有钱不了解他们这些穷人对钱有多大的需求，形势就此逆转。这就是英姐说的多点政治少点浪漫啊，天时地利人和全部远离了明哥一方，当下大量村民被收买，感受风土人情的计划只能变更为感受风土不要人情。一行人浩浩荡荡杀去了那棵充满故事的大树，结果一路上风又急又大，审判长一行人轮番摔跤，体验简直差到极点。到了树下，原本要喝上一杯村民们自己酿的甜米露，结果一杯甜米露里有半杯都是被风刮过来的雨水，审判长哪里还喝得下去？不是十一响起的小提琴演奏，狂风骤雨影响下低落的心情，外加俯瞰村子挖了一半半的破败景象，众人脸上的表情别提有多糟糕了。当初打动明哥他们的纯不纯落，最终没能如愿以偿打动审判长，他将根据民意来做最后的裁决，换句话就看支持和反对修路拆村的村民到底哪一方人更多。接下来一场恶战爆发，明哥和梅姐各自派出手下悍将前去拉拢村民，胜利的田镇渐渐倒向了梅姐一方，他们更像是高效的现代化律所，竟然在很短的时间内还搞来了大量的尖子生，这么一来动作肯定要比明哥一方快很多。梅姐代表的泰山律所占据了绝对上风，他们不仅动作快，而且这种煽动人心的事也不是第一次做了，轻车熟路效果非常好，再加上泰山律所主张的是给更多钱的补偿方案，这对于村民来说无疑是巨大的诱惑。伴随着时间推移，越来越多的村民倒向了泰山律所，好在村里妇女会的会长是站在万叔这一边的，他找来了大量妇女和妇女家属煽动大家签字，这些老人家可不是那么好对付的，各种刁钻的问题层出不穷，还要明哥唱歌证明歌喉才肯签字，说是歌喉好的人辩论能力才不会差。小雨被嘈杂的现场吵到头疼，刚好他的包又忘在了树下，果断溜了出去。他在树下遇到了捡到包的梅姐，梅姐对小雨表现得非常友善，他已经想起之前小雨在婚纱滑落案中大显神威，撬走了一个泰山律所的大客户。当下梅姐邀请小雨加入名声更大的泰山，还指出了明哥现在的战术非常幼稚，脆弱的人心在金钱面前不堪一击，泰山才是更适合小雨的战场。这一刻微风过境，小雨和梅姐做起了同框捋头发的动作。不巧的是这一幕被阿强看到了，他私下等到小雨，隐隐有些怀疑小雨投敌了。小雨则反向阿强写匿名举报的事，不过他最终也没能像阿珍教的那样走击阿强，
只是摆了摆架势吓唬对方。阿强不爽地回应道，先别管举报是谁写的，内容难道不是事实吗？一句话让小雨哑口无言。夜里小雨回到家，拿走了自己的行李，他有些赌气，打算去投奔台山律所。于爸听说后彻底震惊了，为了阻止女儿，他说出了梅姐和小雨的母女关系。小雨受到巨大的冲击，一不小心摔倒，陷入了昏迷。他醒来时已经是在病房之中。于爸看女儿总算没有大碍，事到如今也不想再隐瞒，一五一十说起了自己和梅姐的故事。于爸和梅姐是大学同学，一个是农民的孩子，一个是台山创始人的女儿，纵然他们相爱了，也无法抹平两个世界之间的距离。梅姐意外怀孕后态度开始大转变，她不想为了于爸和肚子里的宝宝压上自己的未来，成为年轻妈妈。于爸一次又一次的恳求，总算打动了梅姐。这个伟大的男人承诺，只要梅姐愿意生下孩子，自己就带着孩子远走高飞，彻底断绝法律之路，绝不会和梅姐有任何交集。事到如今，于爸非常后悔，他后悔的并非是小雨的出生，又或是独自抚养女儿这一点，而是不应该装帅搞信守承诺这一套。这世上的人或多或少都会有政治考量，英姐出于针对梅姐的目的雇佣小雨，梅姐因为门不当户不对抛弃雨爸。对雨爸来说，他很后悔没能多一些政治上的考虑，如果当初成为一个出色的律师，在女儿求职四处碰壁时，他这个老爹就可以伸出援手，完全不要依赖任何人。雨爸的后半场不断提到政治二字，小雨受到启发，想到了一个关键，本案也在此刻彻底进入了拐点。隔天，小雨和俊浩外出调查，万书村里那棵大树明明历史悠久，外观也非常的出众，如果它能被评为自然纪念物，修路工程就必须绕开它，偏偏符合各项条件的大树却迟迟没能被评上。小雨不仅怀疑这里头是否牵扯到了最近频频听到的政治考虑。在调查的途中，小雨和俊浩独处时，两个人都有些小紧张，他们不约而同回想起那一夜的暧昧。就在俊浩要亲上小雨的前一刻，女孩逃走了。往事落幕，小雨磕磕巴巴告诉俊浩，但是他心跳飞快，已经确认自己是喜欢俊浩的。就在俊浩要做出回应的时候，一个帮小雨去拿资料的工作人员逃走了。小雨和俊浩赶忙追了上去，抓住了对方。此人就是在树下拉小提琴的村民，组织是一名公务员。经过一通审讯，他终于坦白自己的小动作。简单来说，此人为了拉升房价，渴望修路，压根就没有申请评定大树为自然纪念物。之前喊到树下评定的专家，也都是他找人假冒的。案子至此峰回路转，再次开庭时，梅姐拿出的过半居民同意书已经毫无意义。小雨用两招就挡得对手溃不成军。小雨指出，他意外发现审判长去村里那天撑的伞是房地产商售楼部送给参观者的伞，偏偏这个房地产也在这次修路工程的路线上，很难讲审判长是否为了出行更方便，会不会有失公正偏袒修路工程。其实明哥和小雨并不是真觉得审判长有多少私心，他们的真正目的是拖到村里的那棵大树接受评定。这招杀手锏圆满成功，大树最终成为了自然纪念物，修路工程必然要更改路线来保护它。梅姐输了官司，她对小雨越来越有兴趣，再次拉拢小雨时，突如其来的意外打乱了她的计划。小雨拒绝了梅姐的邀请，语出惊人坦白了自己的身世。梅姐目瞪口呆，一股说不清的滋味迅速冲上心头，眼泪情不自禁往下掉。梅姐苦涩地询问小雨是否恨她，小雨没有正面回应，而是沉默了一会说道，我们在树下吹风那次我真的很开心，我一直都想见你一面，很高兴见到你。说罢小雨匆匆离开，留下梅姐泣不成声。本集完，今天继续带来高分韩剧《非常律师与英语》第九集。故事开始，一个年轻的男人结识了补习班用来接送孩子的车辆，这个名叫臭屁方的男人自称儿童解放军总司令，他礼貌地向孩子们征求意见，想要兼职去补习的现在就可以下车，想要尽情玩耍的可以选择跟他走。臭屁方和当下补习不断的教育理念有着严重冲突，他所在意的只有一个点，让童年回归童年，让小朋友们卸下重担尽情欢笑。画面一转，小雨匆匆赶往法院，开庭在即，臭屁方的案子被交到了他的手上。他从俊浩那里得知了一个挺特别的消息，本案的委托人是补习班的院长，也是臭屁方的老娘方妈。小雨忙着了解案情，俊浩则忙着搞暧昧，只是简单从小雨脸上拿个睫毛，他硬是拿出了接吻的即视感。小雨不自觉想起了上一次那个暧昧的夜晚，心里又有几头无辜的小鹿被撞死了。俊浩也好不到哪里去，拿个眼睫毛比跑马拉松还费劲，喘得那叫一个厉害。很快小雨见到了臭屁方，他压根没机会了解对方为什么带孩子下课玩耍。臭屁方自顾自介绍其他略显特别的名字，他似乎是故意把名字搞得这么无厘头，为的就是孩子们一听到就会觉得很好笑。说着他还吐槽了两句小雨的名字太正式很无聊。小雨遇到的每个被告方和起诉方至少都是想赢的，这个臭屁方幼稚的一面让小雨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不安。这种不安在法庭上得到了验证，臭屁方告诉法官自己是两年前改成了现在的名字，职业则是儿童解放军总司令，完全不听小雨的劝告好好回答。
庭审结束后，小雨回了律所，跟明哥一起接待了方妈。法官最终还是决定拘押沈金志的臭屁方。这家伙不仅回答自己是儿童解放军总司令，法官问他住在哪里时，臭屁方立刻回应说住在孩子们心上。方妈从小雨口中听说庭审的过程，很清楚儿子会被拘留和律师的能力无关，完全就是臭屁方咎由自取。沮丧的方妈说起了她的故事，丈夫早早离开她，一个人把三个孩子送进了韩国最著名的首尔大学，本来想拿自己的教育经验帮助更多的孩子成功，结果却疏忽了对自己孩子的教育，现在补习班出了意外，对生意影响也很大，内忧外患让她非常煎熬。明哥给着急上火的方妈出了主意，准备好和解补偿金去找那十二个孩子的父母签谅解书，这样能大幅度帮臭屁方减刑。夜里，小雨从暗自抽身回归自己的私事，她和闺蜜董小姐说起上次自己向俊浩告白，结果因为意外没能等来对方的回应。董小姐通过自己先前的观察，还是倾向于俊浩对小雨也有好感，当下建议小雨疯狂地对俊浩示好，去刺激对方表露真心。隔天，小雨还没来得及在俊浩身上做实验，又开始忙活臭屁方的案子。她和阿强去拘留所时，对方自顾自说起带孩子们翘课那天的故事。当时臭屁方为孩子们举行了加入儿童解放军的仪式，把学校补习班家长统称为孩子们的敌人。在臭屁方眼中，这些可恶的敌人操纵着孩子们的思想，把一个个本该向往自由的灵魂最终培育成了听话的傀儡。气氛逐渐热烈了起来，这个原本稀松平常的补习日因为臭屁方的出现而变得相当特别。他带着十二个孩子在山里尽情玩闹，饿了就给大家做吃的。孩子们的心里冒出了一个古怪的想法，他们身上脸上脏兮兮的，可就是比平常穿的精致吃的精致还要快乐。臭屁方告诉眼前的两位律师，带着孩子们回归大山仰望白云，这种自然又平凡的快乐才是孩子们最稀缺的。道歉和认错意味着推翻自己的坚持，臭屁方宁愿没得减刑也不肯认错，这让这次的辩护工作变得非常难搞。小雨从臭屁方这里离开后，回律所吃了顿饭，打菜时张口闭口和俊浩聊的都是臭屁方，对这位小哥的好感简直溢出，吃醋的俊浩有些臭脸。接下来的一幕打断了他的坏心情，小雨听从董小姐的指示，努力对俊浩好，帮他把椅子拉出来的操作直接吓了俊浩一跳。这还没完，小雨各种观察俊浩喜欢吃的食物，准备夹给他，搞得俊浩一头雾水。两个人之间有些好笑的小暧昧只是小插曲，接下来众人把全部的精力投入到了臭屁方的案子上。臭屁方此人实在太特别了，他不管政治对自己有利又或是不利，一切口供全部按照真实情况坦白，各种不利的口供让律师们无限头大。更糟的还在后头，方妈去找了十二个孩子的家长，可惜没有一个愿意签谅解书。小雨听说后灵机一动，打算假装偶遇那十二个孩子，向他们说起臭屁方的情况，让十二个孩子回去攻略自己的家长。说干就干，他们研究了孩子们的补习动向，打算先去找第一个孩子晶晶。路上小雨继续努力关照俊浩，沿街走的时候坚持要让俊浩走内道，说是这样出事故俊浩也能躲快点。坐出租车时，小雨主动给俊浩开车门，俊浩被小雨的反常搞得有点怕怕的，不过很快他就顾不上怕了。他们早上了九点多才在店里吃晚餐的晶晶，小雨他们自称是臭屁方的朋友时，晶晶紧张的小表情瞬间放松了下来，他的身上还带着跟着臭屁方一起采摘的相思，对这位大朋友的观感非常好。小雨从晶晶口中得知，方妈的补习班非常严格，每天都要补到非常晚，想要离开教室去卫生间都要打报告。就算现在晶晶因为家里的意见没去方妈那里补习了，晚上还是要到指定的地方自己读书。眼看时间不早了，晶晶告诉小雨他们，前面的便利店是孩子们聚集的地方，或许能找到当时一起上山的小朋友。小雨和俊浩转战便利店时，心情顿时沉了下来。店主告诉他们，十点后补习班下课，各个年龄段的孩子会像上次一样涌来。这些孩子家世很好，但吃的却很一般。大多数时候吃东西喝东西的目的只是为了凑合垫垫肚子，又或者是为了提神。喝饮料只在乎一种成分，用来提神的咖啡因越高越好。有些小孩因为休息不好，现在都已经长不高了。店主很难想象，等到高三的时候，这些孩子会透支成什么样子。这时小雨注意到了门外的男孩 BT 从身上带着相思，立刻以臭屁方朋友的身份跑出来寻求帮助。不巧的是， BT 从的妈妈车就停在不远处，一直按喇叭不耐烦地催促儿子。 BT 从犹豫了一下还是跑了回来，在小雨耳边低语了一阵。接下来方妈把孩子们的家长请了出来，向众人下跪赔礼道歉，把臭屁方说成了一个心理有疾病的孩子，总算得到了家长们的谅解书。众人上去时，小雨找到了方妈，她告诉方妈臭屁方并没有得病，自己和臭屁方只是接触了几次就被他深深吸引，
孩子们也都很认可臭屁方的解放理念。方妈和臭屁方朝夕相处，却从来没有试着去理解过儿子。这一刻方妈受到了莫大的触动。这里插入了鼻涕虫的俄语内容。我想每天和臭屁方一起玩，我想得到解放。又一轮庭审开始了，阿强打算把臭屁方往心理疾病的方向辩护。这时肖宇脑海中灵光一闪，看到了金鱼，他鼓起勇气帮臭屁方做出了不一样的辩护，吸收补习班的种种铁血教学，比如一天上两次卫生间就被视为分心，晚上十点下课前不准休息和吃饭。小雨认为臭屁方没有任何心理疾病，他做的一切都是为了解救那群孩子，把童年的快乐还给孩子们。臭屁方眼中出现了光芒，他第一次遇到懂自己的成年人。方妈看着儿子脸上的表情五味杂陈，这时臭屁方表明了自己的态度，他不认为自己有错，以后也还会继续类似的解放事业。庭审结束后，阿强非常不爽，让这样明哥举惩戒乱来的小雨。明哥火一下冒了起来，指责阿强总是想着打压统欺而非同理合作。从上次匿名举报小雨开始，明哥就看阿强有点不爽了。明哥的一番话让阿强陷入了沉默，重新思考自己的为人之道。这之后小雨因为没能帮忙减刑一事向臭屁方道歉，臭屁方则向小雨道谢。对他而言，这世上有太多事比减刑重要，比如有人懂得并尊重他的理念，比如让孩子们无忧无虑的玩耍。谈话的最后，臭屁方拜托小雨他们能在最后一次庭审时把孩子们带来。臭屁方提倡童年时就该好好玩耍，他害怕孩子们只记住好好玩耍的代价是坐牢。于是乎律师们积极奔走了起来，他们拿出自己首尔大学学霸的身份，告诉12个孩子的家长去法庭旁听，有助于孩子对法律感兴趣。在韩国，律师和医生是非常热门的职业，家长们纷纷答应了下来。最后一次庭审开始前，律所依旧热火朝天的忙碌。俊浩在自己搬的箱子又一次被小雨抢走后，终于忍不住问对方想干什么，气氛都烘托到这了，小雨只好硬着头皮磕磕巴巴地回应道，我喜欢你，所以想对你好。说罢小雨又一溜烟逃走了，留下呆若木鸡的俊浩。一转眼到了庭审的最后一天，出发前律师们模仿臭屁方给自己起绰号逗笑了孩子们。阿强似乎也被明哥先前那顿骂给骂醒了，也起了非常幼稚的名字，逗得大家哈哈大笑。紧接着本集最大的高潮来临，臭屁方当庭说了一番话，开篇第一句就是孩子们的玩乐不能等。在他看来，大学就业成家这些阶段充斥着责任和压力，如果童年没得玩，很多人一生都没机会好好玩过，就活成了一个忙碌的机器人。在庭审的最后时刻，臭屁方和孩子们一起背起了解放守则。第一，儿童应该及时开心玩耍。第二，儿童应该及时注意健康。第三，儿童应该及时保持快乐。他们引吭高歌，那股镜头不输任何一个摇滚歌手的表演现场。方妈看着孩子们涌向臭屁方，展示着各自从山上带走的相石，脸上露出了苦涩又开心的笑容。庭审结束后，俊浩意外收到阿强的助攻，他又一次从旋转门救下小雨，用我喜欢你四个字狠狠回应了对方。本集完。特别想聊聊臭屁方的最后一场庭审，他带着孩子们被解放守则引吭高歌那一幕，让我想到了罗宾威廉姆斯主演的死亡诗社，一方踩在庄严的书桌上，一方大闹庄严的法庭，两位主人公都在扮演着老师的角色，冲击腐朽的教育，引导学生突破传统，解放天性。臭屁方最后的那一句话很简单，但也很有力量，孩子们的玩乐不能等。今天继续带来年度爆款韩剧《非常律师与英语》第四集。故事开始于一趟地铁旅程，年轻的男人小杨逃跑时摔在了小雨面前，紧接着两个警察将他逮捕，小杨嚷着警方没有抓人的令状，结果被警察吐槽警匪剧看多了。这时一旁的小雨开始发威，细数警方抓人时没有告知米兰达警告，包含了说明犯罪嫌疑、逮捕原因以及提醒嫌疑人得聘请律师。在小雨表明律师身份之后，小杨的底气大增，他大声喊着已经有乘客在路下，警方感受到了无形的压力，只好暂时放开了小杨。警方公布罪行时，乘客们震惊了，小杨涉嫌侵犯了一名智力障碍的女生。这次相遇把小雨拖进了这起案子，小杨点名希望小雨来帮他辩护。同行的阿珍感觉非常不乐观，这起案子的真相并不清晰，但表面上呈现出来的一切人证物证都是对小杨不利的。小杨参加了一个身心残障人士以及自闭症患者的社团做义工，他自称在此期间跟智力障碍女孩慧慧一见钟情，坠入爱河，所有的行为都是基于爱情而非欲望上脑。小杨这话说的情真意切，和他跟慧慧交往时却用女友的名义办了信用卡，支付了高额的约会费用。对此小杨的解释是慧慧家里有钱，有钱的姐姐为交往中的弟弟买单很正常。谈话的最后，小杨不断强调的一个点打动了小雨，身心残障人士往往善良又单纯，充分拥有被爱的资格。于是乎就有了接下来这一幕，明哥和阿珍都觉得这次的案子不好辩护，本想着打退堂鼓，奈何小雨非常坚持接下了辩护，
对小雨来说，只要能证明小杨和慧慧是真爱，那就相当于证明了身心残障人士也值得被爱的结论，这是他无比渴望的结果。明哥看出小雨这次上头了，只好叮嘱阿珍也参与这起案子，在小雨情绪失控时适当的劝阻着姑娘。夜里，小雨跑去董小姐打工的店里分享情感故事，董小姐得知俊豪告白了，那叫一个激动，追问接下来发生了什么。得知小雨飞快逃走后，董小姐又从激动变成了暴动，真想打开小雨的小脑袋瓜子，看看他到底在想什么。小雨委屈又忐忑，俊豪告白时他实在是太害怕了。这时董小姐提议立刻开始交往，他打工这家店的老板东野却有不同看法，认为小雨应该先和俊豪慢慢约会，通过一次次的吃饭、看电影、唱 K 互相了解彼此再确定关系。东野温暖的建议让小雨对他印象大好，想起先前阿珍揽着要去联谊，小雨决定找机会把东野介绍给阿珍。温暖的剧情过后迎来了尖锐的庭审，小杨和明哥想到了一起去，这次庭审争取从开始到结束全部由小雨负责，用小雨来证明自闭症也能有正常人的判断和行为能力，间接去改变法官一行人对残障人士的看法。计划很美好，现实很骨感，小雨自我介绍完毕后的第一句话就让现场炸了锅，小杨和慧慧是彼此相爱的情侣，他们是在双方自愿的情况前提下发生关系的。前来旁听的社团志愿者们纷纷大声质疑，这时小雨拿出了他的证据，这是当事人双方在社交软件上的聊天记录。慧慧的 ID 展开以后就是只知道小杨的傻瓜，小杨的 ID 则是只知道慧慧的傻瓜。小雨出示了3月13日的聊天记录，两个人字里行间充斥着浓情蜜意，开头就是小杨询问慧慧睡得好不好，然后相约一起去唱歌，去吃炸鸡，再去度过火热的夜晚，结尾是他们彼此想念，迫不及待想见到对方。检方主张慧慧的口供表明，3月12日小杨对慧慧采取了霸王硬上弓的行为，小雨认为如果真是这样，根本就不可能存在3月13日这种充满爱意的聊天内容，胜利的天秤刚刚倒向小雨这边一些，慧妈突然大暴走，怒斥小杨是个牛郎，用小恩小惠欺骗慧慧，现场的气氛再次凝重了起来。另一边，媒体朋友杨爽找上了阿强打听小雨的事，此人不久前曾意外派到梅姐去找雨爸，于是试探性地问起阿强有没有听说过小雨是梅姐私生女的传闻。阿强震惊了，英姐是雨爸的后辈，现在又说梅姐是小雨的妈妈，如果一切属实，小雨简直就是最强关系户。当晚不知道自己被盯上的小雨跑去找俊浩续写了自己的爱情故事，上来就是一句你还喜欢我吗，在得到肯定的答复后，小雨拿出了一份约会清单，他转述了东野先慢慢约会再交往的想法，俊浩笑着答应了下来。他向小雨征求意见后追加了两条约会内容，那就是送小雨回家和牵小雨的手。小雨其实不太能接受牵手的感觉，最久一次被牵了57秒他就放开了，不过当下他愿意为了俊浩尝试，拿出手机计时，还没持续10秒小雨又忍受不住松开了。对俊浩来说，这注定是一段不太容易的爱情旅程。隔天新一轮庭审开始了，这次的刑事对小杨非常不利，原告和被告都问询了给慧慧出具诊断书的医生，医生根据慧慧受到强迫的口供做出补充，身心残障人士比一般人更渴望爱，可是也更不懂得如何拒绝。口供中小杨因为求欢失败非常沮丧，慧慧是因为担心失去这段关系才半推半就做出妥协，医生显然更认同小杨是在利用慧慧。庭审结束后，慧慧私下找到小雨，偏偏这时慧妈也找了过来，慧慧没空多说，只是没头没脑地说了一句我去卡普时只有一个人，小雨一脸蒙圈，他不知道卡普，倒是只知道贴家小宝卡普达。还没等他想清楚，阿珍带着一个坏消息找了过来，去年小杨也因为涉嫌诈骗身心障碍女孩为他刷卡闹得沸沸扬扬，气愤的小雨找到了小杨，他觉得自己被骗了，要辞掉委托。小杨红着眼挽留小雨，再三表示自己说的一切都是真的，只不过比起小杨的表情，他的所作所为看上去更能说明他的人品。当晚小雨和俊浩一起回家时，一个改变案情走向的小插曲出现了，俊浩半路上遇到了出来买咖啡的熟人，为了不被误解为自闭症患者和义工，他大胆地公开了两个人正在约会的事。小雨没有被俊浩感动，他的精力全部集中在眼前的咖啡杯上，凭着过目不忘的记忆力，脑海中飞快闪过慧慧和小杨的聊天记录，终于明白慧慧说的卡普是指咖啡补习班，他立刻带着俊浩赶了过去。慧妈不在身边，慧慧终于能说出心里话，其实那些控诉小杨的口供都是假的，慧妈讨厌像牛郎一样的小杨，这才逼着女儿做了伪证。慧慧也知道小杨品行有些不好，但还是不可救药的爱着这个男人，当下拜托小雨千万不要让小杨坐牢。小雨沉默了一会回答道，即便是身心残障人士也有和坏男人去交往的自由，你是成年人了，所经历的到底是侵犯还是爱情，你得自己判断，别让你妈妈和法官替你做决定。与此同时，
阿珍参与了和东野的联谊。阿珍没能接受长相粗犷、笑点奇怪的东野。普通人想要寻觅一份爱情已经如此艰难，很难想象身心障碍人士要突破多少难关。新一轮庭审又开始了，小雨申请了慧慧出庭作证。很可惜，慧慧经过昨晚的思考，也只是说出了自己和小杨属于相爱的关系，和小杨的亲密关系是自愿进行的，并未指出妈妈让他做伪证的事。等到犀利的检察官出手，一路连敲带打的提问，证实了慧慧很难分清是自愿还是被迫的肉体关系。紧张的慧慧一直抓挠手背，这时检察官继续施压，他拿出慧慧手背抓伤的照片，说是因为小杨的用枪才导致他崩溃。明哥怒斥检察官拿褪色当事实，慧慧本来就有抓挠手背的习惯，慧慧接受不了这种高压的环境，最终崩溃不再作证。庭审结束后，慧妈跑来大骂小雨多管闲事，非常恶心，根本和慧慧不是患有同一种障碍，却假装有同理心，还鼓励慧慧去爱坏男人。慧妈的话对小雨造成了巨大的冲击。当晚俊豪那边为了小雨和朋友们干了一架，起因是朋友一直劝俊豪分手，不看好他跟自闭症患者走下去。朋友字里行间流露出了对小雨瞧不上，这大大激怒了俊豪。只可惜普通人和障碍人士之间确实如俊豪朋友说的那样非常艰难。小杨的官司来到了最后，陪审团七个人里四个给出了无罪的意见，可法官依旧坚持判了小杨2年有期徒刑，小杨的个人信息还将被公示5年。这一刻慧慧崩溃大哭。夜里难得换小雨送俊浩回家，因为官司的缘故，小雨对自己和俊浩的未来不太乐观。俊浩坚定的态度深深打动了小雨，在这暧昧的气氛下，俊浩本想亲吻小雨，但缺了一些契机没能成功。这时小雨却查到了俊浩的意图，心中有一团火被点燃，一咬牙主动亲上了俊浩。短暂的接吻后，小雨问俊浩接吻牙齿会碰牙齿怎么办，俊浩教他说嘴巴微张，眼睛闭上。这一夜两个人在走廊上享受着该死的温柔，夜色说不出的美丽。另一边，梅姐找上了雨爸，泰山律所在国外设有分部，他希望雨爸能陪同小雨过去发展。雨爸一眼看穿了梅姐的私心，假惺惺的梅姐根本就是怕私生女曝光影响参选法务部部长。梅姐则反向雨爸厚脸皮，违背约定出现，想拿女儿当复仇的工具。这一夜对小雨来说是美好的，对雨爸来说却只有无止境的争吵。本集完，今天继续带来爆款神剧《非常律师与英语》第11集。书接上回，小雨终于迎来了爱情上的第一春。自从上次和俊浩接吻之后，两个人之间的关系变得异常特殊。俊浩难得迟到了一下，小雨就会因为看不到他跑到楼下大厅等人。俊浩听完小雨的心理活动，脸上忍不住露出了超级开心的笑容。不久前，小雨还在因为接吻会碰到门牙而头疼，一转眼竟然已经变身成为会主动关心人的小太阳。两个人腻歪了一阵，小雨接到明哥喊他去开会的电话。小雨和俊浩相约中午一起吃饭后便匆匆离开。他在电梯里遇到了律所代表英姐。众所周知，和老板单独搭电梯是一个非常恐怖的经历。就在小雨有些手足无措的时候，英姐为了拉近距离询问他最近是否有什么困扰。小雨表示他只有一些不方便透露的私人问题，英姐立刻忽悠小雨说出来，还说律所每一名员工的烦恼都是属于这个大家庭集体的问题，他这个代表有必要知道和解决。于是小雨一本正经地回答道，接吻时要避免撞到对方门牙，嘴巴就要张开，我现在一直做不好接吻的同时还能张开嘴保持呼吸，来你给我解决一下。这波突如其来的暴击让英姐知道出电梯都很呆滞，她一出电梯又刚好看到一个委托人背着他老婆，这虐心的一幕让英姐呆呆地感慨道，以后七夕就要集体放假，不给他们虐单身狗的机会。小雨这边和明哥一起接待了委托人夫妻赌哥不少，赌少的高跟鞋坏了，赌哥怕地上太凉，所以才全程背着老婆。落座之后，赌哥帮赌少穿鞋，自责没能给老婆穿上品质更好的鞋子，尽显好男人的一面。接下来明哥的比喻和小雨解读仿佛给赌哥的人设崩坏进行了一波预警。明哥认为赌哥和赌少就像是甜蜜的鸳鸯，小雨科普说繁殖期结束后，雄鸳鸯就会抛弃老婆去别处寻找新的配偶，被留下的雌鸳鸯只要独立抚养幼鸟。赌哥当下忙着聊自己要委托的案子，没空和小雨计较，简单来说就是他和两个朋友一起买了乐透彩票，中奖以后朋友却失踪了，赌哥没有书面协议或者录音留档，本来就非常难证明他和朋友之间的口头约定。明哥在听完彩票的由来后更加头大，原来赌哥常年赌博，一起买彩票的人就是他的督友，买彩票的钱则是赌资，赌资属于非法所得，有这个前提在口头协议很可能被视为无效化。赌哥一听慌了，立刻强调他可以和另一个没拿到钱的赌友出来作证，只要谎称钱不是用赌资买的就好。没等明哥和小雨他们进一步拒绝，赌少又开始声泪俱下的哀求，一面强调老公是个好男人，完全是因为家里两个小孩过不下去才会想着靠赌博翻身，这次的彩票中奖将是他们唯一的机会。
另一方面，独少又强调自己和明哥的关系很近，明哥是独少阿姨朋友的熟人儿子。明哥一脸尴尬，心想这关系还真能聊得近啊，可看着独少那惨样，他又不忍心拒绝。晚上小雨去了东野店里找董小姐，这一去就遇上他们在聊东野和阿珍相亲的事。董小姐大骂东野一直讲谐音梗冷笑话，东野不好意思的承认了下来，他那天对阿珍说了无心插柳柳橙汁，还有吃了香蕉就会四目相交。董小姐非常嫌弃的冷笑话意外戳中了小雨的笑点，董小姐不甘示弱，马上说了一个跟律师有关的谐音梗，海苔饭卷跟芝麻油说害。刚说完，海苔饭卷就被警方抓了，因为芝麻油变成了被害人。东野立刻加入谐音梗大战，小雨笑得前方后仰，一直要求再来一个，难怪他们会成为朋友，这还真是物以类聚，人以群分呐。另一边，没看上东野的阿珍正和一个刚认识的男人黑仔打得火热，此人又是给阿珍送十全大补汤，又是送花，直接把阿珍感动得不要不要的。隔天轮到小雨用他的方式向俊浩表达爱意，俊浩附近那些不知情的同事们吓得够呛，他们搞不懂小雨干嘛躲在百叶窗后面露个眼睛一直监视这边的动向。俊浩会心一笑，准备去找小雨互动一波，结果刚到门口就遇到了有同事找他聊工作，脱不开身的俊浩只能假意把手搭在玻璃上，小雨立刻会意也把手搭了上去，脑补着两个人十指紧扣。例外完了以后，迎来了第一轮的庭审。被告一方主张平分奖金的约定并未书面形式签订，也缺乏相关法律的规定，简单而言就是不正式不能算。本来小雨这边请来了一个负责跑腿买彩票的工作人员，结果临出庭的时候收到消息说这人是非法滞留的朝鲜人，害怕出庭后身份曝光会被驱逐出境，所以临时变卦躲了起来。第一轮的庭审不太顺利，晚上小雨加班研究起了这复杂的案子，忙到一半特别想念俊浩，于是给他发了一个视频通话过去，一看到人解完思念之情，他立刻就准备挂掉。哭笑不得的俊浩连忙喊住小雨，提醒他也要在意另一半的感受。懵懵懂懂的小雨连连抱歉，他把自己从东野董小姐那里听来的谐音梗说给俊浩听，要不是忙于工作，他真想一直和俊浩黏在一起。这也让小雨一度怀疑俊浩是金鱼转世，除了金鱼之外，他还是第一次这么思念一个人。第二轮庭审时，小雨一方请出了一位关键证人，他就是在赌场卖咖啡的大岩。此女一看就不是个善茬，她作证说自己从帮忙跑腿买彩票的同事那里听说了赌客三人集资买彩票并且约好平分奖金的事。被告怒斥大岩说谎，根本就是因为和赌客关系不清不楚才出来做伪证。这时小雨注意到了一个令他有些不安的细节，赌客悄悄向大岩比了个心。第三轮开庭时，法庭直接做出了裁决，被告需要向两名原告平分这次的巨额奖金。此话一出，前来旁听的独少泪流满面，对于他们这种平凡的家庭来说，想要翻身几乎难如登天，这一次胜诉几乎可以说是他们一生中唯一的那次机会。独少不知道的是，刚胜诉没多久，穿上名牌的赌哥就跑来找了小雨，假装送礼感谢之名打听如果离婚要不要分家产。小雨有一说一，告诉他彩票是因为个人运气所中，大概率不用分。赌哥听罢美滋滋的走了。小雨猛然间想起上次的比心事件，心中越发不安。后知后觉的小雨跑去告诉明哥自己的猜测，他怀疑赌哥准备离婚跟大岩好。明哥提醒他律师不能泄露客户的秘密，否则小雨将违背他最重视的法律。小雨灵机一动，打算去赌少开的小吃店，假借吃东西之名隐晦的提醒对方。小雨和俊浩赶到赌少店里，就看到赌哥在疯狂的砸东西。这个戴着好男人面具的男人终于露出了真面目，一共14亿的奖金一口气拿了3亿出去买车，他花钱大手大脚还不让杜少管，发泄一通后出门和大岩会合，潇洒离去。小雨没想到他所预想的一幕来得这么快，为了帮助杜少，他想了一个办法，拿桌上的调料比喻成赌哥和杜少，暗示对方要留下能分到奖金的证据。杜少也不是笨人，得知老公都去咨询离婚了，他当即意识到自己是时候留一手了。爱情和骗局自古以来就是傻傻分不清楚的巨大难题。夜里解题人变成了阿珍，她美滋滋和黑仔在高档餐厅吃着牛排，结果却被一个女孩告知黑仔就是专骗精英女性钱的人渣。猝不及防的阿珍遭遇了一波暴击，这段恋情她投入了很多感情，结果自己只是骗子眼中的猎物。愤怒的阿珍离开时拿走了一瓶餐厅里最贵的酒，点名让酒保找黑仔买单。没过多久，独少找到了小雨，独哥果然提出了离婚，而且最近还动起了拳头。独少按照小雨之前的提示，几次三番想要引导独哥留下平分财产的证据，可独哥早有准备，口风很严，根本没有破绽。明哥为难地告诉独少，他们之前接过独哥的案子，不方便再成为独少的辩护人，当下只能把他推给了认识的离婚律师。小雨和俊浩送独少回家的时候，遇到了等候多时的独哥。这个男人大骂老婆去找律师，俊浩担心独哥又用暴力，赶紧护送独少和小雨上车，独哥准备开车去追，结果他的报应也在这时上门了。画面一转，已经是独哥的葬礼之后，追车那天他发生了事故，现场过世。由于婚还没离，11亿财产全部由独少继承，
仿佛是冥冥中的天道惩罚，再算上赌哥的3亿保险赔偿。最初这个家庭获得的14亿横财原封不动到了赌嫂手里。俊浩送小雨回家时，小雨很感谢他在发生事故时送上的拥抱。自闭症患者比一般人敏感，突然遇到意外很容易情绪失控，不知不觉间俊浩这个小太阳已经变成了小雨的专属天使。在暧昧气氛的烘托下，他们又一次迎来了甜甜的拥吻。正准备下楼扔垃圾的雨爸远远看到这一幕，脸上写满了震惊。雨爸震惊完，该轮到观众震惊了。本以为阿强已经改邪归正，没想到他还是非常兴奋职场政治那一套。阿强认为不择手段弱肉强食的泰山才是他的归宿。他查到了梅姐的休学时间和小雨的出生时间基本一致，推理出梅姐和小雨是母女的传闻是真的，当即想要用这个秘密威胁梅姐，将她吸纳进泰山律所。梅姐沉默了一会，追加了一个条件，那就是阿强必须让小雨从现在的汪洋律所离职。阿强爽快地答应了下来。本集完，今天继续带来《非常律师与英语》第12集。本集一上来就聚焦了一件很有话题的案子，职场人金姐在自己的工位上忐忑不安。很快她被公司的人事部长肥猫喊去开会，原来公司正准备卖身给一家德国公司，为了让成本这块的数据好看一点，最近正在进行大动作，说好听点叫毕业优化，其实就是大规模的裁员，优先被盯上的就是公司这些女性。夫妻双方都在这家公司任职的家庭最惨，公司为了逼迫女方辞职出台了一个规则，那就是如果男女双方都无意自动离职，就对男方实施停职留职。肥猫接下来的话相当卑劣，你想阻碍老公的前程吗？公婆看着儿媳出门上班，儿子在家游手好闲，你将变成家里的罪人。金姐不知道自己怎么就变成罪人了，她失魂落魄结束面谈时，同事龙龙赶紧跑过来询问情况，结果还没问出什么来，已经被肥猫叫去面谈。之后金姐和老公金哥迎来了一场长谈，金姐哭着控诉公司的残忍，有需要的时候就一直喊拿尽忠。当年金姐的产假只休了半个月就跑回来上班，如今却被无情的一脚踢开。金哥看着痛哭不止的老婆，突然有些不知所措。画面一转，故事线回归主角团一番，英姐给明哥带来了一个消息，多年前明哥和另一位律师学珠一起帮忙辩护的富二代阿富出狱了，此人杀害父亲只被判了8年，依旧不满意明哥和学珠的辩护成果。不久前阿富袭击了学珠，险些酿成大祸，这家伙至今在逃，英姐已经吩咐大楼安保加强警戒。话虽如此，明哥依旧很是忐忑，他在坐电梯时遇到一个浑身捂得严严实实的可疑男人，此人一出电梯转眼又不见了，搞得明哥心里直打鼓。当下明哥只能压下心里的复杂情绪，先去和委托人开会。这次的委托人是肥猫。金姐和龙龙起诉公司歧视女性员工，有些愣的小雨没明白，明明规定如果夫妻双方都没离职，老公停薪留职，为什么会说公司歧视女性？这时阿正亮出了一组数据，公司的112对夫妻里有98个女方提交了辞呈。其实大家都懂公司玩的小手段，规则看似对夫妻打理的老公一般不利，实则是在向老婆一方施压，没几个人敢背负妨碍老公前程的骂名在婆家生活。金姐和龙龙既为老公提交了离职，又为自己发起了诉讼。女性在职场上摸爬滚打本就不容易，她们无法接受不是因为自己的过错却被迫离开。这次他们更是找到了一个专门打女性人权劳动权益相关案件的律师刘姐，往往对上的都是大公司和大律所。纵观刘姐的战绩熟头银少，看起来不足为虑，但实际上这个人的性格太过咋呼，法庭内外很会搞事情，让人头疼。当下小雨一行人来到法庭外，就看到刘姐带着金姐和龙龙同一着装正在抗议，大家不禁有些哭笑不得。敏锐的小雨因为刘姐和法官同姓，联想到了一个不好的可能性，这个法官就是先前很爱聊家族亲戚的那位，如果他们俩刚好是出自同一个宗族就不妙了。结果刘姐和法官却是出自同一个地方的刘氏，在法官问起刘姐父亲的自辈时，刘姐从法官只问他父亲的自辈，却没有问他这一点，给法官扣上了歧视女性的帽子，说是嫁出去的柳氏遭到了不公正的待遇，这样的法官这样的法庭让他担忧。刘姐这一番敲打让法官汗毛倒竖，接下来全程都特别谨慎，生怕自己留下把柄被对方抨击。通过前几集的规律不难发现，前几审没什么干货，大家亮个相就落幕了。夜里小雨回家后，在雨爸面前研究起了人际关系对案件的影响，雨爸根本听不进去，满脑子都是女儿和陌生男子接吻的画面。他试探地问起女儿是不是谈恋爱了，小雨迟疑了一下，给出了否认的回答，于爸当时就炸了，问起了亲嘴的事，小雨这才知道自己暴露了，当即解释说他们目前还在交往前互相了解的阶段，大多数时候岳父和女婿就像猫和老鼠的天敌关系。当下于爸嚷着要小雨把接吻的那家伙带回家好好审判，小雨不禁替俊浩感到担心，有人担心别人，有人担心自己。最强打工人明哥深夜回公司加班，总感觉暗处有人盯着自己，他害怕是阿富报复来了，一面忙案子，一面还要神经兮兮戒备四周。一顿煎熬过后，终于迎来了开庭。
刘姐搬出了公司歧视女性的证据，那就是肥猫在劝说女性员工离职的时候说出的那些言论，又是阻碍老公前程，又是被公婆嫌弃，足以代表公司的恶劣态度。肥猫本想辩解那是他个人的观点和公司没有关系，但法庭认为肥猫上班时间代表公司和员工谈判，谈判内容肯定无法撇清公司的意思。这时明哥请出了一位没有离职的妻子小妍，不一样的是他是老公离职自己留下。小妍和金姐他们持截然相反的态度，公司在经历出错动荡的前提下给离职人员赔偿，而且保住夫妻双方一方的权益，最后还提供离职人员转为约聘员工的工作机会。小妍认为已经仁至义尽，如果有朋友对这个约聘员工的概念有所了解，欢迎在评论区科普一波。这时刘姐提出小妍的老公刚刚做完大肠癌手术，因此提离职的才是她老公而非小妍。小妍坚称就算老公没有生病，还是会由老公离职保全她的工作。这时刘姐又抛出了一个发现，在小妍老公手术前一个月，小妍获得了一个月的带薪假期，对于正在经历动荡的公司，这种福利相当难得。刘姐逼问小妍出庭作证的理由和享有带薪假期的福利是否存在密切关联，小妍陷入了沉默。这轮庭审结束后，金姐和龙龙找上了小妍，他们原先的关系就不错，这次因为忙于官司没去探望小妍的老公很是愧疚，如果不是这糟糕的大环境和不公正的劝退机制，他们不会被分成两个阵营。三个各有苦衷的女人聊着聊着就哭了起来。之后小雨等人离开时意外有了一个发现，出租车上的车体广告有一个标志印得和龙龙的一个钥匙圈吊饰一模一样，负责开车的俊浩立刻车身附体，化身藤原俊浩驾驶 A186 追了上去。小雨最终看到了车体广告，这上面宣传的是一家专注不孕治疗的女性医院。一瞬间小雨似乎想到了某个关键，夜里小雨忙着加班研究案情，阿强突然拿着卷宗来找小雨，他为了进入台山律所决定遵守和梅姐的约定，让小雨从万阳律所离职。阿强告诉小雨，肥猫背后的公司其实去年就委托了万阳律所做法律咨询，这家公司从一开始就打定主意想开掉女性员工，是万阳律所帮着他们研究法律漏洞，制定了一系列补偿机制来规避惩罚。阿强假惺惺地表示在大律所工作良心非常煎熬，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能付起高价的都是大客户，弱者无法获得优质的法律支持，无论对错大多数时候只能落败。到现在刘姐的办公室还是小小一间破破烂烂，阿强的小动作让小雨跑去找明哥大吵了一架，指责律所帮着委托人钻法律的漏洞，就算不能让世界变得更美好，也不该帮助委托人将邪恶的念头变成现实。明哥立刻怼了回去，他告诉小雨，做律师的第一优先级永远是保证委托人赢得胜诉，让世界变得更美好本来就不是律师的义务，至于分辨邪恶还是正义，那是法官的工作，也不该律师插手。明哥这番话没能完全说服小雨，新一轮庭审时小雨非常煎熬，他提起了龙龙接受不孕治疗多次请假，先前刘姐怀疑小妍获得假期是公司的优待，所以才出来说对公司有利的证词，那么龙龙在公司动荡之际多次请假还能得到批准，也可以视为公司的优待，而且他这么迫切去治疗不孕症两头顾不上，至少这一阶段家庭确实要比职场更适合他一些。小雨说完这些违心的话，在庭审间隙刘姐找上了他，有些失望小雨这么出色的一位律师最后只失去了大律所沦为平庸的工具人。在刘姐看来，在律师、法官、原告、被告这些身份之前，大家还有一个最高优先级的身份，那就是知道人情冷暖、怀有善良之心的人。这时阿强又开始搞事情，他偷偷提醒明哥小雨和刘姐鬼鬼祟祟厮混在一起，当晚又潜入小雨办公室将自己带给小雨的那份卷宗打开，这是律所帮忙制定开除女性员工的法律材料，阿强故意放进小雨的名片打算寄给刘姐，准备栽赃两个人勾结彻底将小雨赶出万阳。此刻不知情的小雨正在俊浩的陪同下散着步，小雨说起了与爸想见俊浩的事，可他觉得两个人还不算交往，不应该这么快见面。俊浩顿时委屈死了，他周末陪小雨去做义工捡垃圾，透支睡懒觉的时间完全是因为喜欢小雨想陪着他，结果直到现在小雨还不认为他们是在交往。小雨难得看俊浩情绪这么激烈，当下他就像个受惊的小海豚瑟瑟发抖。隔天再次开庭，刘姐拿出了一个证据，阿强大失所望，这里面不是他用小雨名义寄过去的材料，得刀多助失刀寡助，肥猫的下属偷走了他的笔记本，这里面有肥猫接受上级指派开除女员工时写下的任务纪要。刘姐一番逐渐扭转局势，前来起诉的女性们欢呼雀跃，小雨看着这一幕不知怎么的心里有些怪怪的，只不过法官考虑了现在糟糕的大环境以及肥猫在面谈时还是代表公司给出了一定的选择空间，最终还是判刘姐败诉，肥猫赢了官司却输了工作，公司在出售洽谈的时候就已经考虑到有收购方派人接替肥猫的工作。明哥安慰肥猫时，后者苦涩一笑说道，我还那么多人丢了工作，总不该期待自己能逃过一劫吧，这是我的报应。离开法庭时，小雨看到刘姐一方输了也不气馁，甚至还举办了庆功宴，小雨跟阿珍他们被打动也加入了进去，
他和阿珍去刘姐的小小律所参加活动时，刘姐私下把阿强寄来的法律文件还给了小雨。他不想让小雨惹上麻烦，所以没用上这些文件。得知文件不是小雨寄来的，见多识广的刘姐意味深长地提醒他小心律所里的同事。夜里，明哥那边又遇到了多次进入汪洋的神秘人，看到对方手持螺丝刀，他误以为是凶器，果断逃走了。但其实此人只是来大楼的维修工。即使后来明哥收到消息，得知阿富被抓了，他的心情也没有好多少。他因为自己接过了不正义的案子，心里始终充斥着不安的情绪。本集完，今天继续带来《非常律师余英语》第十三集。故事开始，这次的案件直接找上了正在老爹店里吃饭的小雨。房东大婶带着父亲老樊讲述了他们的遭遇。不久前，父女俩去济州岛旅行，结果半岛上被人拦了下来。对方自称是一所寺庙的工作人员，向他们收取文化遗产参观费。事后老樊越想越冤枉，他的目的地不是寺庙，也压根没有进去过，只是在外围路过。渐渐的，冤枉变成不爽，老人家决定打官司。他被收取的费用是3000韩元，最多也就讨要回同样的钱，但要是打官司的话，很可能要付出百倍千倍的诉讼费。即便如此，老樊还是决定一打到底。小雨第一次听案子听得有些心不在焉，满脑子想的都是去济州岛看鲸鱼。另一边，明哥因为突然吐血，紧急跑去医院接受了检查。这里暂时隐去了他的检查结果。值得注意的是，回归工作后的明哥就像变了个人似的，恰好遇到小雨准备独自去济州岛出差的案子。明哥眼前一亮，嘴里嘟囔着大家聚在一起也是缘分，提议大家一起去济州岛公干加旅行。众人本来被小雨搞得就很无语，明哥也这么无厘头，更加让他们看不懂。英姐觉得济州岛的案子派给明哥是否有点大材小用，明哥婉拒了英姐换人的提议，干劲满满的出发了。他的反常让英姐很是好奇。吃午饭的时候，小雨习惯性和俊浩说起了关于鲸鱼的种种。这次俊浩没有像往常那样温柔倾听，他因为小雨上次说他们不算在交往，故意装得有些生气。下一秒表情一变，俊浩提出这次去济州岛除了看鲸鱼，也去看望一下他的姐姐姐夫。突然要见男方家人，让小雨莫名有点紧张。夜里，小雨跑去找董小姐说起自己和俊浩的近况。八卦的董小姐最爱八卦和狗粮，一边听一边化身狗头军师，提醒小雨这次出行诸多事项。从见到男方家人的那一刻起，除了夸还是夸。一旁的都也吐槽董小姐出的馊主意，全都是电视台晨间剧里的烂招。董小姐顾不上都也吐槽，她一听说这次出差的人里还有心上人阿强，顿时眼睛都直了，也要求都也组织出差。都也当时就疯了，质问董小姐他们要是无缘无故出差，客人流失了怎么办。董小姐立刻回呛道，我们店就小雨一个客人，他不来了，我们还有客人可以流失吗？东野一听还挺有道理，再加上相亲对象阿珍也要出差，他稍稍纠结了一下，决定接受董小姐假出差真旅游的提议。一转眼到了出发这天，来得最早的小雨正在给俊浩进行辨认鲸鱼的特训，不知道的人还以为他们正在辨认海王类，准备出海当个海贼王。这时阿珍和阿强也陆续来了，大家因为律师的职业特性缘故，穿的都比较严肃。就在这时，明哥穿的仿佛画蝴蝶一般上山来时，俊浩震惊了，心想这男的好心机，竟然盖过了我这个男主角的分头。这时东野和董小姐也来了，小雨用她标志性的动作和闺蜜打起了招呼。如今的明哥变得格外宽容，听说小雨这两位朋友也要去济州，稍作犹豫就接受了他们一起同行。有了这两位加入，旅途中的乐趣顿时增添了不少。他们的位置在明哥身边，董小姐一直在那边说唱，明哥则像个触电的观众在旁边抖个不停捧场。起飞前后反差最大的还得是小雨，他一开始还在和俊浩科普飞机的死亡率是车祸的65%，平均飞12万趟只会有一次飞机失事，每1100万人里才会有一个人死于飞机失事。别看他现在说的头头是道，起飞之后的重力变化以及耳膜感受到的压力让小雨瞬间惊慌失措，不过在经历过最初的慌张之后，这种情绪逐渐被一种新奇的体验所取代。落地之后，明哥继续着他的古怪，俊浩考虑人多租了一辆商务车，东野则租了一辆敞篷车。明哥一看到敞篷车就走不动了，果断叛逃去和东野董小姐同车。巧的是明哥这穿搭的款式色系也和他们很搭，再加上董小姐放声高歌，三个人同频扭动，像极了一个默契的乐队组合。很快众人遇到了老樊遭遇过的那个难关，沿途设卡的寺庙收费处，俊豪故意强调他们不是要去寺庙，只是路过，收费人员胡搅蛮缠就是要收钱，还让俊豪他们不肯交钱就原路返回，此地不准掉头。也就是说，每个过路者都将面临到要么交钱要么违章掉头的选择。阿珍偷偷把收费人员和俊浩的对线拍了下来，警惕的收费人员准备抢夺 DV 时，阿强用手护住了 DV， 也因此意外抓住了阿珍的手，这让女孩莫名有些心跳加速。
阿翔强势的谎称他们正在拍摄风景，再加上君豪乖乖交了钱，工作人员这才没有继续追究。重新上路后，大家的坏心情马上被冲淡了。沿途有着大城市所没有的自然风光、清新的空气，以及树叶间漏下的斑驳阳光，渐渐洗去了明哥灵魂深处的疲惫。他忽然情难自禁，捂着脸转过头，生怕被人发现他哭了。他们的下一站是明哥选中的幸福摊面，他在这里尝过老板精湛的手艺。遗憾的是，今天很不巧，老板没有开门。明哥的脸上涌上了浓浓的失落，唯独小雨注意到了他有些不对劲。画面一转，主角团迎来了本案的第一次开庭，他们交出了上次和收费处工作人员对线的视频，全场鸦雀无声，感受着工作人员的蛮横无理。小雨调整好状态，正准备来个先声夺人，一站起来忽然感觉身上有一股很沉重的罪恶感，扭头一看，原来是被告的寺庙一方来了很多僧人，与他们为敌，难怪有一种随时要下地狱的错觉。按照本剧的惯例，第一次庭审大多是走个过场，争执的内容基本围绕着你错了我没有这种双方都没干货的叫嚣。庭审结束后，寺庙的主持笑眯眯地邀请明哥一行人过去参观，说是今天刚好要进行地藏祈愿，众人说要前往，和本地那些虔诚的信徒形成了巨大反差。董小姐东张西望，阿强直接睡着了。地藏祈愿的过程中，需要众人进行158次连续跪拜，就主角团这没有锻炼的小身板，跪拜三次以后就快散架了。阿珍看到阿强自称天主教徒，所以不参拜，于是眼珠一转，说自己也是。阿强满脸怀疑地说道，我的受洗名叫加百列，你呢？阿珍想了半天说了个珍妮。阿强立刻听出这是女团成员的名字，一句滚吧你，终结了阿珍撒谎躲避跪拜的幻想。董小姐则在仪式中融入了街舞来排解无聊，这胆子是真大啊，主持但凡脾气爆炸一点，都得把少林72绝技挨个在董小姐身上打一遍。好在主持的性格不错，不仅没生气，还和大家科普地藏祈愿是在佛威那期意外离世的亡魂。寺庙外收费的那条公路经常发生事故，人和动物常常命丧黄泉，众人被吓了一跳，好家伙，这黄泉都给整出来了。之后主持又带他们去了存放宝物的地方参观，这里有一幅观音挂佛针，只可惜寺里担心这幅珍贵的画像损坏，已经很久没拿它出来示人。夜里明哥看到晚辈们正在研究诉讼的内容，提议大家第一天出差放松一点，他煮了一个酒局，阿珍自告奋勇去买酒食，阿强死缠烂打也跟了过去。买完酒以后，又是绕路带阿珍去看好看的夜景，又是给阿珍拍美美的照片，两个人之间的气氛渐渐有些暧昧。这时阿强接了一个老爹电话，字里行间透着他家出了事，要他来扛。挂完电话后，阿珍问起发生了什么，阿强苦涩地说道，你这位老爹刚升官的公主很难明白这种感受，我要认真赚钱应对父母的健康情况。阿珍吐槽阿强在装大人，阿强笑着说道，没有装大人，我就是大人。阿珍阿强回去以后，没想到接触到了更大人的话题，明哥聊起了他已经结束的那段婚姻。8年前他和前妻明嫂来济州岛度蜜月，之所以选这里也是因为离得近，有什么事可以及时赶回去。度蜜月的过程中，明哥处理着数之不尽的工作，忽略了这是一个女人一生中最重要的几个时刻之一，经常冷落明嫂，辜负对方的一番心意。后来明哥才知道，他的婚姻会失败根本不只是因为离婚前的矛盾，因为工作的缘故，从一开始他们的感情就埋下了巨大的隐患。欢快的气氛因为明哥这个话题陷入了沉重。夜深了，小雨和董小姐意外看到明哥在院子里抱着肚子，董小姐随口提了一句明哥可能想大号，两个人都没怎么往心里去。隔天电视上刚好在播梅姐的新闻，阿强故意把声音调大，想刺激一下小雨。这时董小姐兴冲冲跑来换台蹲守海绵宝宝，上一秒还在不爽的阿强，下一秒就被海绵宝宝逗笑了。编剧实在太狠心了，闷完之后就是两段略出天际的剧情。小雨去拜访俊浩的姐姐姐夫，虽然过程中他非常别扭，但他还是强忍着不适挤出笑容，按照董小姐的指示一路夸夸夸。遗憾的是他的全力以赴并没能折服俊浩的家人，他的姐姐趁小雨去卫生间时再三警告弟弟理智一些，完全不赞成弟弟找一个长不大的女儿回家呀。俊浩和姐姐发生了激烈的争吵，不巧的是他们的对话全被门后的小雨听到了。一转眼到了第二轮开庭的日子，被告律师请来了佛教文化遗产专家，靠着对方的证词展开了凶悍的反扑。用专家的话来说，寺庙的文化遗产不是那幅画，而是包括了寺庙所有建筑之间的土地，这其中也包括了原告一方经过的那条公路在内。最近状态起伏不断的小雨正准备硬着头皮参与战斗，一起身就看到明哥痛到面目狰狞倒在了地上，这一刻小雨的脸上写满了慌张和恐惧。本集完，今天继续带来高分韩剧《非常律师与英语》第14集。本集一上来就是一波超级暴击，明哥确诊了胃癌3期，胃癌一共也就分为4期，
都到这个份上了，明哥还在想着工作。明哥念叨着解决掉手上的案子以后回首尔再治疗。小雨马上拿着刚查到的资料纠正明哥，胃癌三期已经是很严重的程度，据数据显示五年存活率只有3到4成。明哥在首尔查出病情时已经被打击了一遍，因此当下还算比较能扛，努力表现得像个没事人似的。小雨看他没什么食欲，小脑袋里灵光一闪，想替明哥搞来心心念念的幸福摊面。明哥赶忙要小雨答应他好好负责案子，别做无意义的事。小雨一路沉默，直到离开病房才嘀咕道：我可没答应他。他很怕明哥病情恶化，错过这一顿直接成为永远的遗憾。大家伙也想到了一起去。这时阿珍虚着眼打量着阿强说道：感觉你比明哥更像生了病性情大变的样子，换以前你肯定会说我要退出之类的话。阿强欲哭无泪，以前不合群不行，现在合群还是不行。接下来六个人分头行动，偏偏阿强和阿珍就像互相吸引的磁铁，他们靠手掌正面反面分组的时候，阿珍和阿强总是出道一样，最终大家也不三个人一组了，阿珍和阿强一组，另外四个人分成一组。四人组这边来到了和幸福摊面名字类似的幸运摊面打听情况，老板吐槽幸福摊面跟不上时代，已经被淘汰了，还说对方如何如何抄袭他，字里行间满是嫌弃。这时俊浩注意到不远处有一个名叫汤仔的厨师情绪异常。另一边，阿珍和阿强从幸福摊面附近的住户那里打听到，这家店原本由一家母子经营，味道一绝，简直可以说是独步天下。只可惜在营销上他们斗不过幸运摊面，人家直接请来了一大堆网红探店，在网络上造出了十足的声势，最终幸福摊面经营不上，只能关店。会做菜拼不过会吹牛，阿珍和阿强听到这里无限唏嘘。夜里，俊浩尾随最晚下班的汤仔来到了幸福摊面，看到对方在那边耐心的喂猫，俊浩终于现身相见。汤仔没隐瞒，交代了自己的身份，他是幸福摊面店主老汤的徒弟，中间被幸运摊面挖走跳槽。虽然现在汤仔已经换了老板，但要他说心里话，幸福摊面肯定才是正宗老牌，幸运摊面根本没什么传承，以前是一家名叫福记食堂的家常菜馆，完全就是照着幸福摊面硬撑热度，加上无限放大了营销行为，这才火出圈，激死了幸福摊面的活路。俊浩向汤仔打听老汤的去向，可惜汤仔也不是很清楚，只知道师傅说过要去山明水秀的地方好好休息。俊浩带回来的情报让大家非常绝望，山明水秀就和凤景好一样是个放置，用这种虚无的标准去到的话，全世界有无数个地方都能满足。这时细心的名侦探小雨上线，他在幸福摊面门口发现了大量来自山水疗养院的卫材信件，从山明水秀里各取一字，正是山水疗养院的名字。说着小雨打开了最强大脑模式，往事一幕幕浮现眼前，那原本并不清晰的信件地址逐渐清晰了起来。俊浩和小雨连忙自告奋勇前往，一旁的董小姐立刻露出了一抹笑。隔天两个人来到疗养院后，被告知了一个坏消息，老汤一个月会来一次探望痴呆症很严重的他妈，昨天老汤刚刚来过，正常也要到下个月才会来了。正当小雨和俊浩垂头丧气离开时，明哥打来电话询问小雨正在干啥，紧张的小雨大声说道：不关你事，我没在找幸福摊面的老板。明哥表面上敲打小雨将注意力转回案子，挂完电话后脸上露出了欣慰的笑容。画面一转，寺庙强行收取文化遗产参观费用的案子继续开庭，接下来主持的证词大大出乎在场众人的意料。组织收取费用最根本的原因，其实是为了降低大家过来旅游的意愿，从一开始主持就反对修建道路，因为那意味着大量树木要被砍伐，环境遭到破坏，动物无家可归，车祸也会变多，奈何有关部门一意孤行，还拿出了门票钱当作补偿方案。组织后来狠下心收这个钱，就是想着大家会因为不愿意交钱少来，甚至不来这里。之后轮到小雨上线，他指出主持的两大问题，说的大义凛然，实际上靠着参观费用收了很多钱，说是用于院内的修缮以及各类开支，但这些钱政府其实都已经补贴到位了，具体用途根本无从知晓。不肯公开明细的主持非常可疑，再就是因为收费处设置的位置不让掉头，去年造成了非常多的堵车，小雨认为最不济也可以更改收费处现在那尴尬的位置。主持总是笑眯眯，对于钱的事他的态度是我问心无愧就不公开，对于收费处的质问，主持的态度是我合法合规就是没错。圣人们看到小雨和主持激烈对线，一个个暗暗蓄能量，什么大力金刚掌、龙爪擒拿手、五项截止已经箭在弦上，小雨一方完全陷入劣势。夜里小雨跑来向明哥求助，赶上明哥的前妻明嫂也在，明嫂对明哥的病情百般关心，偏偏明哥却对案情比病情更上心，就在病房里和小雨激烈讨论了起来。明嫂看在眼里，失落地跑到病房外，等到小雨离开时，他们小聊了两句，字里行间满是苦涩。曾经的明哥也是如此，夫妻俩在一起视频淡如水，一遇到案子则两眼放光，明嫂被强烈的孤独感所侵蚀，最终忍无可忍选择了离婚。这么多年过去了，明哥还是一点没变。这时小雨接到了老爹的电话，
他跑到外面接了起来，询问鱼爸如果自己把俊浩带回家他会问什么。鱼爸表示他最关心的就是俊浩能不能让小雨幸福。小雨沉默了一下说道，他能让我幸福，问题是我能让他幸福吗？会让他被孤独感侵蚀吗？隔天小雨在和俊浩提分手时，他所担心的事发生了。小雨是因为俊浩的家人不接受他，再加上觉得自己和明哥一样对爱情的着迷程度大过于感情，所以才想要分开，不想让俊浩感受压力和伤害。俊浩在追问小雨分手理由时，意外启发到了小雨的辩护思路，他当即扔下了一脸蒙圈的俊浩，就要回去找明哥商量。俊浩的感受被人忽视，伤心之下眼泪控制不住往下掉。新一轮的庭审，小雨提出了一个辩护点，无论周边环境是多么珍贵的文化遗产，原告驾车通过的公路本质就是一条供人通行的道路，各地修建道路的核心也是通行而非观光，因此别的不说，过路就收观光费属实不妥。在短暂的庭审过后，剧情转到了男女主的感情线。阿翔觉察到小雨和俊浩之间感情出了问题，上一秒问俊浩他还想说不想喝酒，下一秒就喝得满面通红，醉话连篇。喝酒的时候，阿翔一边安慰俊浩，一边不忘照顾身旁的阿珍，这让后者感到十分别扭。回去后他询问阿翔为何性情大变，细数以前的阿翔如何如何糟糕。阿翔半开玩笑地说道，聊起我就如数家珍，你那么了解我是不是喜欢我啊？紧接着阿翔惊讶地发现阿珍竟然没有否认。这时董小姐和东野刚陪小雨在 KTV 唱完失恋的歌曲回来，看到阿珍和阿翔的对视，董小姐顿时感觉自己也失恋了，但这要回去接着唱一首关于记走的记忆，这一夜一下诞生出了很多很多的伤心人。隔天不死心的董小姐堵到阿强，追问说如果只能选一个人同去无人岛，阿强会选他还是阿珍。阿强一脸蒙圈，东野赶紧来拖走了愤懑的董小姐。接下来众人前往了寺庙，他们的官司最终打赢了，如今的收费处已经被撤销。明哥拜访了主持，他其实也知道市里承担了外面道路的维修费用，现在停止收费恐怕有些入不敷出，于是明哥提出可以由万阳代理协助寺院和政府沟通申请补贴。主持接受了明哥的友善，答应会好好考虑。明哥的应变能力让小雨追着他一顿猛夸，这也让明哥觉得自己的人生是有些意义的。主持请明哥他们吃斋时，小雨意外发现厨师竟然就是老汤，于是拜托对方帮明哥来上一碗心心念念的汤面。作为回报，老汤得到了律师们的帮助，他的店重新开张，将起诉幸运汤面一系列不正当竞争的操作。托小雨的福，明哥终于吃到了回忆里那碗热腾腾的面条，他那惨白的脸色终于有了一点血色。回城的路上，阿珍怕俊浩和小雨坐在一起尴尬，主动换了位置，这一路大家互相偷瞄，心情说不出的复杂。夜里又迎来了一个重大变数，律所代表英姐找来了媒体朋友杨爽，向对方透露了实锤消息，小雨就是法务部部长候选人梅姐的女儿，她愿意接受采访，提供所有指导的内情，唯一的要求是杨爽必须在梅姐进行候选人听证会时发布报道。本集完，今天继续带来高分韩剧《非常律师与英语》第15集。故事开始，小雨一大早坐在一楼大厅，失魂落魄，她想起了自己在海边时提的分手，有些话就像两头都尖锐的武器，伤人伤己，两败俱伤。回忆落幕魂不守舍的小雨看到了来上班的俊浩，俊浩感受到背后火热的目光，一回头就看到惊慌失措的小雨，当着脸匆匆逃出了公司。俊浩一肚子想说的话最终化作了一声叹息。小雨逃出公司后跑去医院给明哥送上了祝福，小雨上来就是一句，我害怕你手术失败死掉，至少也要见最后一面啊。一旁的明妈一脸震惊，不料小雨继续语出惊人，明哥赶紧安慰明妈，胃癌手术后存活率能超过70%。小雨立刻纠正说，这个数据是被早发现早治好的早期癌症患者拉高的，像明哥这种胃癌三期的患者术后存活率只有30%。不要说明妈了，明哥都快被小雨吓死了，让这让护士赶紧把他推进手术室并比分头，分别之际再三提醒小雨安静一点，不要吓坏他的老母亲。很快明哥的手术开始了，小雨也确实如他所愿，没有继续折腾明妈。阿珍打来了电话，有一个新案件委托人已经到律所准备开会，小雨急匆匆赶了回去。小雨和两个委托人之一的胖虎莫名有些同频，小雨身处陌生环境或者切换两个场景需要时间来适应，胖虎特别理解，仿佛找到了同志，这让胖虎的合伙人兼老同学大雄很是不爽，吐槽胖虎对公司的麻烦不上心。在大雄的讲述下，他们公司的问题逐渐浮出了水面。胖虎和大雄经营着一家互联网公司，因为软件用户很多被黑客盯上，黑客入侵了公司资料库负责人小福的邮箱，在了解完小福的邮箱内容后，伪装成小福的弟弟给他发邮件，正在加班的小夫看只是一个我的文档，而非病毒最常见的安装包，也没多想就打开了，结果就是彻底中招，公司用户资料泄露。这还没完，警方介入调查后怀疑黑客的真实身份是朝鲜侦察总局，因为黑客所伪造的假我的界面上有程式二字，同样的意思韩国人更习惯称呼为程序，单凭这么小一点警方还不足以很有把握，
不过如果真有政治因素介入，想要抓到黑客简直难如登天。大雄告诉律师们，除此之外，有关部门还对公司处以了高达3000亿韩元的天价罚款。大雄越想越不服，觉得他们公司也是被攻击的受害人，如今却要付出如此惨痛的代价。这时更偏技术宅一些的胖虎说出了他们的过失之处，那就是安全规范没到位。正常情况下，管理员的权限不能长时间的连接服务器，或者设置一个断开时限，超过一个半小时或者一个小时就自动断开。这样一来，就算黑客黑进来，还要花时间攻入服务器，至少也会给被黑公司留出一部分反应时间。胖虎没给管理员权限设置自动断开时限，这也成了有关部门诟病他们的地方。都说顾客是上帝，明哥酒后顶替他的阿正特别会来事，立刻安慰胖虎和大雄不用太担心。一则有关部门属于政府机构，请不起昂贵的律所，和大企业请来的豪华律师团打官司从来都是有败无胜。再者，过往也有类似的用户资料泄露案件，罚款大多在几千万到1亿不等，这次的3000亿属于没有案例支持的漫天要价。阿正很有信心打赢官司。会后的午饭时间，阿强和阿珍这对冤家上线了。阿珍心里有点打鼓，又怕和阿强来亲近，隐隐又有点期待两个人之间的互动。阿强被阿珍的反复无常搞得哭笑不得。这时俊浩吸引了他们的注意力，这家伙的异性缘依旧很好。四个人的控位在俊浩落座后，立刻会变成三女包围一男的局面。相比之下，小雨这边就冷静多了。他在办公室里忠诚地消灭着老爹做的饭团，一边吃一边聚精会神地研究过往那些用户资料泄露的案件。这时阿珍来找小雨，责怪他和俊浩分了，也不说明原因，莫名其妙就结束了一段姻缘。小雨以工作场合不聊世事为由，准备终止话题，结果被阿珍怼了一句午休时间可以聊世事。小雨灵机一动，准备转移话题聊金鱼，阿珍没有中计，再三强调小雨应该理清感情问题。这时小雨一直偷瞄手机上的时间，十秒过后时间来到1点，小雨嚷着午休结束，我去忙工作了，脚底抹油溜之大吉。小雨找到阿正，说出了自己的最新发现，有关部门3000亿的罚金并非毫无依据，早期他们的惩罚金额定在几千万到1亿，是因为当时的法律规定最高只能罚1亿，但现在的法律已经修正为最高罚金从1亿韩元变成了违规行为相关销售额的3%。胖虎他们公司年销售额是30兆韩元，罚金甚至堪堪达到1%，再加上这几年有关部门在打击信息泄露的行为，为了起到警告行业的作用，这才重罚。3000亿罚金合情合理也合法。阿正可不像明哥那么开明，他警告小雨以后必须遵守一个规则，不问没用的话，不做没吩咐的事。小雨一句这不是两个规则吗，气得阿正直接大吼赶走了他。有点头疼的小雨和董小姐东也一起去看望了手术后的明哥，明哥自己生着病还在关心小雨，他深知阿正非常难搞，于是提醒小雨要放低身段察言观色。话音刚落，小雨就开始往下蹲，明哥差点笑到伤口奔现，眼前这一幕已经让他不指望小雨能放低身段了。这回的第一轮庭审有了一点干货，首先是阿正这个花架子开场虚头巴脑的黑客专业术语背了一堆，结果震惊的案件功课做得不够，被有关部门请来的律师大姐直接按在地上吊打。这位律师大姐说的全都是小雨提过的点，当时的阿正不放在心上，这回被怼得完全说不出话来。第一轮庭审过后，阿正试图亡羊补牢，只可惜他能力有限，想着几个招全都存在较为严重的隐患，比如说强调就算胖虎设置了自动断开时限，其实还是无法阻碍黑客攻入服务器，因为黑客在植入的病毒里监视了键盘的动向，小夫输入服务器密码登录时权限瞬间就会泄露，这样一来性质就会发生改变，从罚金变成懈怠金，降低处罚。阿正这个烂招还没讨论清楚，大雄这边又传来了坏消息，他们公司的用户们正在准备集体诉讼要求赔偿，委托的律所还是汪洋的死对头泰山。他们通过网络集结受害人，开设论坛不到一个月就吸引了百万人加入，每个人要求索赔10万韩元，一旦4000万用户全部加入进去，4兆韩元的赔偿金将会比3000亿的罚金更加恐怖。焦头烂额的大雄私下向阿正提出了一个计划，通过中间人去贿赂本次庭审的审判长。本来还有点摇摆不定的阿正被英姐喊去办公室骂了一顿，指责他在法庭上表现糟糕，现在舆论对他们很不友好。身处困境的阿正一咬牙接受了大雄的提议，当晚就通过中间人组局亲近审判长，结果被这位白发苍苍的审判长怒斥了一顿不欢而散。这也导致实力和运气都不站在阿正这边，他身处绝对劣势，死活不肯重用最近战绩不错的小雨，再加上最新修订的法律条款被泰山拿来做文章，新修订的法规完全不适用于阿正提出的将罚款降低变成懈怠金。第二轮庭审，汪洋律所被泰山彻底碾压，绝望的大雄崩溃了，现在每天用户量大量减少，还有天价的罚金补偿金在等着，他无法接受因为一个小疏忽导致过往所有的心血付诸东流，情绪激动的大雄服用了毒药，好在抢救及时，没什么大碍。阿正接下来这波那叫一个骚，医院外面集结了大量记者，阿正假装和小雨他们同进退，实际上让三个年轻律师去吸引记者，
自己则趁乱冲上俊浩的车，丢下后辈们逃走了。被抛弃的小雨、阿珍、阿强三人组去东野店里解闷，小雨还在和自己脑海中的诸多困惑疑惑打仗。这时阿珍一句漫不经心的说话将小雨的疑惑解开，一种莫名其妙的冲动让小雨继续追寻到了破局之道。阿珍说的是黑客要是早于法规修订之前攻击就好了。小雨凭着超强记忆力回忆起黑客的攻击时间在12点之前，确实在法规修订完之前。只可惜隔天小雨去给阿正出谋划策的时候，阿正认为这个点太小了，不足以说动审判长，还因为嫌弃小雨教他做事深感被侮辱，直接让小雨退出了这个案子。阿正想替小雨鸣不平，被阿强拦下。事后阿强语重心长地告诉阿正，小雨的古怪在旁人眼中是天才的偏执，而他们如果也有太多离经叛道的行为，则会被当作职场里的问题新人无法立足。情绪激动的阿珍质问阿强，为什么不能为了同事少一些理性多一些勇敢。阿强不明白自己为什么要活成阿珍说的这个样子。这时阿珍迟疑着说道，因为我喜欢这样的男人啊。这一刻四周一片死寂，只剩扑通扑通的心跳声，有人相聚有人分离。俊浩来找小雨索要分手的理由，事到如今小雨也不再瞒着，他担心自己要一辈子被俊浩照顾享受幸福，却无法带给俊浩幸福。小雨更担心自己因为自闭症的缘故，像事情总是以自我为中心，不太能共情身边的人，最后害得心上人备受冷落，委屈度日。小雨这番话让俊浩陷入了沉默。隔天小雨忍不住偷看俊浩，结果被对方看到了，这让俊浩的心越发复杂。另一边的法庭上，阿珍继续丢人现眼，关键时刻阿珍和阿翔先后站了出来，他们不顾阿珍的警告，搬出了小雨发现的时间漏洞，提出黑客的攻击早于法规修订之前，结果亦是凭着这个阿正眼中很小的点逆转局势打赢了官司。夜里英姐来找雨爸，她即将曝光小雨是死对头梅姐私生女的事，英姐希望雨爸能带着小雨最近出去避避风头，免得受到伤害。雨爸先前为了女儿能够从事热爱的律师工作，承诺英姐可以利用小雨攻击梅姐一次，但这回又觉得对女儿太残忍，有些后悔。英姐不顾雨爸的苦苦哀求，看这架势还是会继续原先的计划。与此同时，一大波反转来临。一个少年正在看大雄公司的新闻，看到大雄住院昏迷后，少年脸色微变，他急着给某个一直没开机的神秘人留了言。从留言内容来看，少年和神秘人大雄都是熟人，少年应该就是黑客，而神秘人则欺骗了少年，大雄已经醒来。这时梅姐打开了门，少年竟然是梅姐的儿子梅仔。本集完，今天继续带来高分韩剧《非常律师与英语》大结局。故事开始就是一波高能剧情，梅仔向梅姐坦白是自己黑了大雄和胖虎的公司，他想要自首却被选举在即的梅姐拦下，生怕法务部长的位置被别人抢走。梅姐痛心疾首表示自己只希望儿子做个善良的人，结果梅仔却连这一点都做不到，气头上的梅仔怒怼梅姐同样不是一个善良合格的妈妈。下一刻梅姐听到儿子提到小雨的名字，顿时呆若木鸡。另一边，由于大雄病倒了，胖虎从联合代表变成了独立代表，一时间大权在握，成为了公司的话事人。外界的纷纷雨雨和明哥无关，手术后的他看上去恢复得不错，敷着面膜过着逍遥自在的小日子。前妻明嫂前来探病时买了明哥最爱的顺丰妇产科高清版，这部韩剧也是我小时候最爱的喜剧没有之一。明哥鼓起勇气提出希望在出院后和明嫂一起去济州岛，请他吃当地的幸福汤面。明嫂听出了明哥想要复合的意思，于是试探地问起前夫愿不愿意为了他辞职。明嫂很清楚律所的工作是明哥无法左右的，如果不辞职，明哥养好病后又会变成以前的工作强度。明哥没有犹豫太久，便表明了态度，如果明嫂觉得有必要，他愿意辞职。一瞬间明嫂红了眼眶。此刻阿强找上了梅姐，汇报了小雨不太顺利的近况，提醒梅姐如果希望小雨离开，现在就是最好的时机。梅姐听到小雨不久前经历了一场办公室恋爱，脸上露出了欣慰的笑容。这时阿翔表明了他此行的目的，那就是终止和梅姐的交易，不会用小动作逼小雨离开，因为阿珍喜欢真诚勇敢的傻瓜。阿翔决定违背理性做一回傻瓜。夜里另一个爱情傻瓜俊浩想找小雨聊复合的事，结果撞见梅姐派来的人来找小雨，提出了丰厚的待遇，邀请小雨到泰山律所的波士顿分部工作，不仅有数倍于现在的薪资，还包了深造、生活、医疗的全部费用。一旁的俊浩有点闷，想不通梅姐葫芦里卖的什么药，他看小雨也很混乱的样子，于是暂时放下了复合的话题，准备以后再谈。回到家的小雨面临到了艰难的选择，雨爸坦白了英姐准备拿小雨攻击梅姐的事，小雨拿出了梅姐托人拿来的文件，一时间心乱如麻，眼泪在眼眶里直打转。一波未平一波又起，隔天梅仔找上了小雨，在他的讲述下，一个阴谋渐渐浮出了水面。早前梅仔参加一个黑客比赛时认识了当评委的胖虎，胖虎总是向梅仔抱怨大雄从一个技术人员变成了商人，只顾着赚钱卖东西，却不肯投入大钱研发技术提升信息安全。
在胖虎的游说下，美仔答应帮忙黑入服务器窃取用户信息，以此来给大熊敲响警钟，提升信息安全。没想到现在事情越闹越大，甚至大熊都差点死了。美仔想过去自首，可惜美姐的能量很大，警察局那边根本不接受她的证词。无奈之下，她只好来找姐姐帮忙。小雨很纳闷美仔怎么知道她的存在，美仔告诉小雨她听过妈妈外面有女儿的传闻。有一阵子美姐很古怪，美仔就黑了她的手机和电脑。从美姐一直查阅和小雨相关的信息，以及跟美姐老妈的聊天信息，美仔终于推测出小雨就是她的姐姐。美仔拿出了一个 U 盘，这里面有她坦白整件事始末的证词。小雨下意识想要拒绝，胖虎是她的委托人，律师当了这么久，小雨已经逐渐接受了不能伤害委托人利益的原则。这时美仔说了一番耐人寻味的话，世人都以为富二代可以握不住，但美仔从小到大只要一犯错，美姐就会训斥她。这一次事情美仔闯了大祸，美姐却变得像新闻里那些恶心的有钱人一样隐藏真心。深感迷茫的小雨跑来向明哥求助，明哥告诉小雨，如果是他，永远会把委托人的利益放在社会正义之前。但小雨不是明哥，他是一个不一般的律师，只能自己去寻找答案。小雨的大脑开始飞速运转，他的智慧和接下来的巧合让局面开始往双赢的方向发展。新一轮庭审时，汪洋一方指出他们是胖虎和大熊公司的律师，而非胖虎个人的律师。这样一来，他们提交了美仔的视频揭露胖虎，也不算是伤害委托人的利益。另外，由于美仔对窃取到的用户资料进行了加密处理，本质上资料并不算真正外泄，并未对用户形成实质的损害。在此之前还发生了一件大事，那就是大熊出院了，他从胖虎手里夺走了独立代表的权利，罢免胖虎也能在新闻曝光后尽可能的保护公司。遗憾的是，由于美仔没有到场，审判长质疑了美仔口供的真实性，当务之急请到美仔出庭成了至关重要的任务。本来英姐打算直接向媒体曝光美仔这段视频，但这样一来也就意味着美仔失去了正式自首的机会。小雨不希望有心悔过的美仔受伤，最终变成最讨厌的那种大人，于是再三恳求英姐给他一个机会。英姐被小雨的真诚所打动，先前她就曾于心不忍，暂时压下了曝光小雨是美姐女儿的新闻。当下英姐一咬牙，让小雨尽快去说动美仔。俊浩负责开车和时间赛跑，美姐的法务部长听证会马上就要开始，一旦正式开始，他们就更没机会去说服美姐让美仔出庭了。等红灯的时候，俊浩因为小雨之前和英姐对现实的勇敢，当下也受到了鼓舞，大胆说出了心里话。他对小雨的喜欢就像单恋着一只猫，猫咪常常会让猫奴感到孤独，可这些猫咪同样也会带给猫奴莫大的幸福感。俊浩说起了他们之间许许多多温馨的瞬间，第一次科普鲸鱼，第一次牵手，第一次接吻，碰到牙齿。俊浩的话让小雨大为触动，下车前他纠正了俊浩的说法，他们的感情并不只是单恋一只猫，猫也同样爱着猫奴，他们在猫的话题中就这么复合了。小雨带着复合的好势头一鼓作气找到美姐，她拒绝了去国外的提议。小雨把自己比喻成了混入陌生族群的鲸鱼，虽然迷茫，虽然有过不适，但还是不想逃避，想要留下活出自己的价值。小雨的回答让美姐一度陷入沉默，这时小雨又叫住了准备逃走去参加听证会的美姐。美姐在小雨这里已经当不成好妈妈了，小雨希望美姐至少能知错就改，给美仔做一个好妈妈的榜样，这句话直接让美姐破了大防。最终美姐放弃了法务部长候选人的身份，打算好好扮演好一个母亲的角色，她也同意了美仔出庭作证，为各自的过错付出了代价。一直到庭审结束，英姐都没有曝光小雨和美姐的关系，出于对小雨的心疼，她最终选择了放过老对手美姐一马。夜里大家聚在东野的店里庆祝，这时明哥也在明嫂的陪同下跑来凑热闹，看着已经成长起来的三个后辈，明哥的脸上写满了欣慰。画面一转，小雨给雨爸带来了一个好消息，他终于转正成为了一名正式的律师，心头一直有一种非常微妙的情绪，心情大好的雨爸猜了很久也没猜到是什么情绪。小雨再次来到旋转门前，艰难的突破这道难关后，他遇到了男友俊浩。此刻小雨终于意识到自己心头的情绪其实就是欣慰，为过去那些日子的努力感到深深的欣慰。两个人四目相对，眼中的糖分几乎溢出全剧终。恭喜你又在脑地这里追完了一部好剧，最近的好剧不多，好在编剧听到了大家的呼声，总算是安排了一个圆满的结局。明哥健康的活着，跟前妻复合，小雨和俊浩也重新走到了一起，阿强和阿珍也开始了他们的爱情小火苗，美姐带着美仔开始了赎罪之旅，英姐最后还是良心发现，没有伤害小雨，每个人都在往着善良的方向发展。视频的最后问大家一个问题，本剧这么多的小故事，你最喜欢哪一集的故事呢？好了，本期故事就到这里，欢迎大家多多点赞订阅支持脑弟，你的支持就是我更新的最大动力。另外我的频道主页还有更多适合下方的精彩好剧，欢迎常来，咱们下期再见，拜拜。